全球温度飙升，只因这个男人爱囤物资，就被伏地魔女友陷害，但却没想到重生了。不仅可以预知未来，还拥有了一个亿空间。现在才2:30，你就已经在打瞌睡，不想好好干的话，立刻给我辞职，马上回去。柳如燕，她的顶头上司也是财务主管，我刚想说话，却又打断了。不凡，你立刻写辞职信，立刻马上。 说罢，他就摇进了独立办公室。我嘴角一翘，朝柳如燕的办公室走去。辞职信这么快就写好了？自从我入职以来，你一直在针对我，为什么？针对你，你也配？我毫不在意，反倒欣赏着这位顶头上司，确实妩媚的很。你在上班时间屡次开小差，我按公司的规章制度开除你，有什么不妥吗？告诉我为什么，我立刻就写辞职信。柳如燕挑了挑眉，因为木凡上班开小差其实达不到开除的条件，他只是在吓唬罢了。因为你长得像我的前男友。卧槽。 所以你就一直给我传小信，就因为长得像你前男友。我当场就写起了辞职信，一边回忆上一世他的经历。你和苏建结婚3年了吧？你们合伙没少啃公司的钱吧？柳如燕如遭重击，立刻脸色大变。你再胡说八道什么？我都准确的说出你们结婚3年，你还这么说就没意思了。你不用辞职了，以后我也不会再针对你，我保证。男子汉大丈夫，自然一言九鼎。我说辞职就肯定辞职。那你想要什么？ 我指着柳如燕，休想白日做梦，痴心妄想！你这只癞蛤蟆还想吃天鹅肉，你也不撒泡尿照照镜子，你是什么身份？敢对我有想法？木凡，这可是办公室，你不要乱来，我只要一叫，外面的人立刻就能听见。所以你和苏建啃了公司3000万的事情，也不怕被我说出去是吧？柳如燕立刻全身都僵硬了。你是公司的财务主管，而苏建呢？主管采购，按理两人如果结婚的话，公司肯定会让他们中一个换岗。 所以你俩隐瞒了结婚的事实，而且苏建还虚报财务价，反正是自己老婆审批。3年下来一共啃了公司3000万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当然不会说我是从未来回来的，这在5个多月后是人尽皆知的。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柳如燕虚报账目，啃取公司3000万，这得蹲多少年？柳如燕顿时就瘫了。你要多少钱？我不要钱。那是赃款，5个多月后事件就会曝光，而他如果拿了钱，自然也要一起去喝茶。你让我考虑考虑。这当然只是一个借口。 他要和老公商量对策，怎么才能封住木凡的嘴？你把我当傻子吗？我给你1分钟时间考虑，是让我走还是留下来？随你便。时间来到50秒的时候，柳如燕终于开口：“我去就店开房，你先过去，我总得找个借口才能离开公司。”又来缓兵之计。不，就在这里。柳如燕差点又暴怒，但把柄握在木凡手里，她必须服软。半小时后，突然门突然被敲响，让两人都是一惊。柳如燕面色炸红，顿时有一种获救的感觉。 而我丝毫不慌，我在地下车库等你，你最好在10分钟内过来，不然我就打电话给康总了。柳如燕哪里敢赌，最后一丝侥幸也没了，只有点头的份。2个小时后，我回到家，为了测试异能，我买了2斤半的小龙虾，只见我打开一空间龙虾变吸了进去，而我也能够走进一空间。由于空间没有时间的概念，所以活物最多只能存活1分钟。末日高温后，冰块不但可以用来降温，还能化水饮用。清洗，所以下一步一是构建安全加保温屋，二是收集冰块。我眼睛猛地一亮。 要不干票大的，把2级的冰山收了。晚饭后，我前往体彩店，选了14场比赛，然后投了99注。一等奖的奖金总额是奖池的4.5%左右。随后突然手机铃声响起，左青青打来的。木凡，你昨天居然没打电话，没发任何消息给我，今天还是一样，你是不是不想和我好了？我告诉你，追我的人多了去，你不就要珍惜，自然会有珍惜的人。然后他顿了一下，我同事今天买了一个包，超漂亮的，才2万块，你给我买一个，我就考虑原谅你。 你想屁吃哦？然后果断挂掉了电话。另一头，左青青不可思议地看着手机，居然挂了我的电话，他怎么敢的？我才不会上你的当，相信不用几天，还是会屁颠屁颠地跑过来找我。当我快回到家时，隔壁的大门正好打开，走出来一个打扮精致的少妇，叫米小璐，只因她有次发现我穿着外卖员的衣服出去，她就百般嘲讽，更是高高在上的要求我立刻把房子卖了搬走。你怎么还没有搬走？这是我家，我为什么要搬走？你住这里不是拉低我们业主的层次，影响房价吗？ 我就住在这，暂时没有搬家的打算，不要搬的话，麻烦你们搬。木凡，你一个臭瘪三，居然敢这么和我说话！你是要上天吗？行，只要你答应我一个条件，我可以考虑卖房。说。他摆出高高在上的姿势。你赔我1碗。只因我出门送外卖被邻居看见，邻居担心会拉低业主层次，竟要求我将房子卖了。我反手一句话，直接让他恼羞成怒。你赔我1碗，我就把房子卖了。臭瘪三，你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 米小璐发疯扑了过去，我只是一推，米小璐就连连后退，她感觉被吃了豆腐。你识定了，识定了。她第一时间躲回了家里，打了110，治安调取了监控。我说明了情况，没多添一个字，最后推那么一下也是拒底。穆先生，不好意思打扰了，女士，请您不要浪费宝贵的社会资源。米小璐不服，晚上添油加醋告诉她老公郭海，郭海听后大怒，来到我家门前。
伸手就去抓我的衣服，不料就被我一只手给拎了起来。快放开我老公，放开我老公！我从来没有得罪你们，可你老婆却几次三番羞辱我，今天我不过稍稍反抗一下，怎么就成十恶不赦之罪了？你小鹿见状，过来想掰我，不料也被我拎了起来。以后不要再来骚扰我，否则我就不会再这么客气了。我双手一松，两人就同时掉在了地上，重重的关上了门。老公，怎么办？郭海狠狠地瞪了老婆一眼。 我们打110吗？你是傻的吗？是我们闯进了人家的屋子，人家只是把我们赶出来，让治安来抓我们吗？你居然骂我！他俩回到家自然是吵了起来。我在隔壁隐约听到一些动静，而我给柳如燕发去了消息，还是老地方见。柳如燕就打来了电话。你以后不要给我发消息了，我怕被发现了。我们直接约好下一次的时间和地点就行了。没问题。次日一早，我去了体彩中心领奖，交了税后到账只剩两亿。 随后回到小区购买一套别墅，并联系改建商。第一，尽可能的坚固，煞都炸不开的那种。第二，隔热效果要像以前放自行车上卖冰棍的那种，大热天箱子里的冰棍也不会融化，满足这两点的基础上，尽可能的使用最好的材料。你这也太夸张了吧！但顾客就是上帝，只要钱到位，改成坟头造型都没问题。不过最重要当然是工期了，最快5个月，但是你要花更多的钱。 费用吗？3000万，用上最好的材料，导弹我不能保证，但CC绝对不可能炸得开一道墙。要是不能兑现，你可以在海都到处宣扬。我从此退出这一行。回到家门口，郭海从里面走了出来。郭海先是一愣，然后强装若无其事。我来到卧室，然后隔着墙打开一空间，然后把昨晚用过的宝贝扔了过去。郭海回到卧室，火一下子就上来了，看到这玩意绝不是他家的。米小璐，你他妈给我解释解释！你疯了？对我这么吼？ 这是什么？我问你，这是什么？这不是我用的，这不是我和别人用过的。老公，我绝没有，你相信我，你一定要相信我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东西？它是长了脚，自己跑过来的吗？快说你是跟谁用的。米小璐怎么解释？郭海见老婆不说话，一大笔斗飞了过去。隔壁闹了3天，而几天我收了一大波食物和纯净水。 县政已看地企鹅的名义做快艇前往南极大陆，守则是悄然按在寒冰上。地空间将冰山都收了进去。随后来到攀爬寺草，林园购搬空了一家家屠宰场，又飞去了大票岭。天天林园购，前前后后花了近4个月的时间，终于开着劳斯莱士回到小区。难道柴岩是真的？木凡的小区买了个别墅，他哪来这么多的钱？肯定不干净，建议举报。好好查一下。 小区业主们议论纷纷，看到木凡从家常轿车上下来，他们就不由得相信了。一位老妈走了过来：“小木啊，我是程阿姨啊，住16栋的，你这是刚从外地回来吗？你好像还没有对象吧？我给你牵线搭个桥呗。我女儿长得可漂亮了，硕士毕业，现在在银行工作，只比你大了3岁。人家都说女大三抱金砖，要不我现在就给她打电话，让她晚上推掉所有应酬，你们约个地方聊一聊。”程阿姨，我很忙，今天晚上肯定没空。那明天晚上呢？再说吧。 程阿姨追了几步就跟不上了，不过她可真没轻易就放弃吗？我靠，预知未来的能力，买足彩赚了2亿，反手就在小区购买了一栋别墅，业主们议论纷纷，有的甚至想将女儿许配给我。更夸张的是，前女友一家竟然想把别墅占为己有。28号的那栋别墅是不是你买的？是的。你怎么会有钱买别墅的？谈恋爱半年多，你居然不告诉我这么有钱，渣男！我为什么要告诉你？我是你女朋友。早分了，我直接就摁掉了电话。 青青，那小子是不是真有钱？祖父贵问道。祖母洛贵芬，弟弟左阳也盯着他。那套别墅确实是他买的。别墅让出来给杨洋当婚房，你和他在原来的屋子里结婚。左青青皱了皱眉，他虽是福地魔，但也想自己能够住上大别墅啊。怎么，把别墅让给你弟弟，你还不乐意了？别忘了是谁把你带大的，现在只是让你腾一套房出来，又不会让你无家可归，你就不乐意了？再说了，那小子既然可以买一套别墅，以后就不能再买第二套、第三套吗？ 你先让你弟弟有房子结婚，这还在推三阻四的，不会的，姐姐最疼我了。行，别墅就让杨洋住。但左青青立刻又道：“可是木凡前几个月就和我分手了。”左父差点一个大笔兜过去：“你是不是蠢？信不信我锤你啊？”“没事没事，分手了还可以复合，我们女儿长那么漂亮，哪个男人能够拒绝得了？”青青，你现在就去找木凡，一定要劝得他回心转意。 左青青只有点头的份，而我再去找柳如燕了，在路上的收到了夏冰的电话。东家，有3个人自称是你女朋友的父母和弟弟，非要闯进来看看。我没有女朋友，他们是冒充的，你敢他们走，要是他们撒泼的话就报警。对了，你别忘了开录像，毕竟有些老家伙会耍无赖的。行，我明白。7分钟后，木凡又收到了电话。木凡，你快点开门，我敲你们大半天了。我不在家，还有我现在跟你没什么关系，你这种行为属于扰民，再来敲门的话。 我会打110的。我爸妈和弟弟去参观一下别墅，帮你看一下进度，看看工人有没有偷懒甚至偷材料，一片好心。你为什么要让工人把他们赶走？我去，你这是什么脑回路？他们有什么资格进我的别墅？你是不是脑子瓦特了？早在4个月前就已经分手了，毫无关系。
你的脸咋就那么大呢？你是不是想知道我是怎么发财的？告诉你好了，我在世界杯的时候买了足彩，赢了2亿多，又拿着钱买了黄金空投，反正又赚了，现在有20多亿。穆凡当然是故意耍他的，就是要让左青青抓耳挠心啊。2亿就已经让左青青呼吸停滞，大脑一片空白。一个限量款的包包是20多万，哪怕一天买一个包包，也可以整整买上3年。穆凡，我知道你是生我的气，才故意这么说的。其实当时我也是一时气过头了，才会说出分手的话。你离开的这4个月，我每天都在想你，真的。真恶心。说吧，挂了电话。另一边，柳如燕大怒。不是说只要你去了南极之后就不会再纠缠我的吗？她再三考虑之后，还是向苏建道：“老公，我去看一下欢欢，可能今天晚上又不能回来了。”没事。柳如燕在心中说道，明明前是2个人一起看的，为什么现在要由她一个人来善后呢？柳如燕走了出去，苏建才抬头看了一眼，表情有些复杂，已经10来天了，始终提不起一丝兴趣。医生说她肾已经透支，得静心休养个5、6年，不然的话何泽而渔。随后柳如燕愤怒地打来了电话，你不是答应过我去了南极后就不会再纠缠我的吗？好久不见，甚是想念。穆凡，我警告你。那我跟你老公聊聊。你混蛋。次日，苏建正准备去上班，却接到老婆闺蜜欢欢打过来的。柳如燕不是正在照顾她吗？苏哥，青青呢？她的电话打不通。柳如燕不应该在你那吗？思考一番，故作淡定地道，可能她手机没电了。对了，11月份那会柳如燕还想约你去新西兰玩，怎么你们一直没去？去年11月，去不了，我被公司派去出差了。苏建的大脑顿时一片空白，老婆为什么故意骗他？为什么好几天都彻夜不归？柳如燕这些天比较忙，你最好不要找她，让她好好休息，等过了这段时间再说。行吧。苏建放下手机，愤怒至极，明白了一切，但再一想，一旦闹翻，将柳如燕逼上绝路，他也得喝茶。哪能就这么便宜了那个贱人？正好他打算移民了，现在的话，他悄悄把财产全部转到自己名下，在出国之外给公司写封举报信，让柳如燕一个人请去喝茶，他则是在国外吃香的喝辣的。贱人，这是你自找的。我搬空了2级冰山，回到家反手买了一条狗，却遭到邻居的嫌弃，只因我养的是一只中华田园犬。你居然养这么土的宠物。我可不会惯着它。之所以被称为土狗，是因为它是我们国家土生土长的。你被洗脑洗傻了吧？养条狗都养出优越感来了。晚上老公郭海回来，米小璐把这件事说了，还定下结论，土鳖果然只配养土狗。郭海没有附和他的意思。老公，你怎么了？我们家马上就要欠一大笔钱了。怎么会？老公，你之前做投资不是都很成功吗？2级冰山离奇消失，黄金价格大涨，可我是做空，明天就要爆仓，血本无归，还得欠了一屁股债。那我们怎么办？郭海灵机一动，听邻居说穆凡是不是发了大财，全款买下了我们小区的别墅，你去求他，让他借我们点钱。我们闹得那么不愉快，他不会借我们的。你长那么漂亮，哪个男人能够拒绝得了你的魅力？就当是和我呗，不就几分钟的事情吗？你可真够伟大的，还主动怂恿老婆出去卖，这还不是为了我们这个家吗？行，我现在就去找穆凡。米小璐来到我家门口，可以先让我进去吗？进来吧。米小璐把自己家遇到的问题说了出来。只要我们撑过这段时间，等金价下跌，我们就可以一下子赚到许多钱。你借我500万，半个月后我还你600万。他100个鄙夷穆凡这种土鳖三，所以他宁可多给穆凡一些利息，也不想对穆凡玩。当然，现在只是在画饼，半个月后金价就一定会跌吗？隔壁家投资失败，面临破产的风险，源头居然是他。他搬空了2级的冰山，引发了全球的避险情绪，导致黄金价格大涨。你所说的高利息都是建立在金价会跌的基础上，可万一金价不跌呢？别说利息了，就是本金你也还不了，所以别想给我画饼。米小璐咬了咬嘴唇，这个土鳖三果然没有那好骗。那加上我呢？只要你肯借钱，你就可以得到我。只要金价一直上升，那500万投进去也只是一个小小的水花，2000万甚至5000万都得砸进去，你下面一定是镶了钻吧。土鳖三就是土鳖三，说的话太粗鲁了。借钱就算了，不过哪天活不下去了，我不介意收留你，和我家小黑一样，多养一条完全没问题。你居然把我比喻成狗。他差点暴走。不是你自取其辱的，还有别人说你一下就破防了，那你以前对我百般羞辱，我又应该怎么和你算账呢？穆凡，算我求你，你不借钱的话我们家就要完了。你陪我睡一次，我给你10000块，这个价够高了吧？睡1000次就1000万呢。做梦，休想。站起身就疼疼疼的走了，他又不是鸡。过了一会，隔壁传来激烈的吵架声，而另一边左家可是鸡飞狗跳。赔钱货，连一个男人都搞不定，你还能干什么？你这么笨的，进了穆凡的家，直接把衣服一脱，他要答应跟你好，那自然一切都好。如果他不答应，就大喊说他非礼，看他听不听话。男人哪个不偷腥？女儿，我敢打包票，只要你脱光光，那小子不扑上才怪。对啊，姐，舍不了孩子套不了狼，再说了，以后我们是一家人，你又不会吃亏的。左青青一点也不意外，自己在家里就是一个工具人，为弟弟服务的。我再去找他。说吧，他果然又去找我。
走到门口，我果断拨通了物业的电话，不出五分钟，左青青就被保安带走了。次日吃了早饭，就带着小黑去溜达。我坐在长椅上，让小黑休息一下。一个大妈也牵着一条吉娃娃过来，立刻就狂吠了起来。小黑毫不服输，低吼以示反击，这把吉娃娃惹恼了，大妈又没有牵狗绳，吉娃娃就扑了过来，两条狗直接打了起来。一会便见那吉娃娃惨叫着往大妈那边跑。哎呦，儿子你受伤了。只见吉娃娃的眼角被抓伤了。你家的狗把我儿子咬伤了，你要怎么赔？你儿子，首先是你遛狗没有牵绳，更没有管住你的狗，是他先冲上来的。第二，小黑断奶都没有多久，你家狗连这样的奶狗都不打过，还好意思说。你这是不认账，不想赔是吧？赔，当然要赔，不过是你赔钱，你家狗子吓到小黑了。大妈拿出手机就开始摇人，儿子快点过来，宝宝受伤了，我就在楼下。不一会，一个彪形大汉气冲冲地跑了过来。大妈遛狗从来不牵绳，不料这次却被我家的狗干翻。大妈不仅要求我赔钱，还叫儿子下来讨说法。乖乖赔钱吧，这狗花了3万，狗粮吃了大几万，还得赔我妈的精神损失费，一共就20万。你这是讹诈，非要我用难堪的方式解决问题吗？刘存东伸手就要去抬起，我反手一框，刘存东就瘫在地上。打识人了，木凡识人了。马月兰一边叫一边则是冷笑，快赔钱，不赔钱就等着牢里蹲吧。对，有人要讹诈我，我只能报警了。治安员来了，马月兰恶人先告状。木凡遛狗没有牵绳，还咬伤了我的狗，还想要对我动粗，还偷袭我儿。对，我现在很头晕，脑震荡嘛也检查不出来，你就乖乖赔钱吧。还好刚刚留了一个心眼，把整个过程录了下来。只见我从口袋拿出手机，递给了两名治安员，他俩都是一惊，刘存东居然一把抢过砸在了地下。哎呦，刚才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失手了，失手了，放心，手机钱我肯定赔。两名治安员也很无奈，证据也没了咋办。只见我从座位上拿下一部手机，刚才拿错了，这部手机里才装着视频。我看了眼刘存东，你要不要再不小心失手一下？没事的，我已经上传云端备份过了。不特吗？两名治安员看了结果就清楚了，确实是刘存东侥幸在先，莫凡只是在自卫而已。我不要求别的，只要个道歉。另外以后遛狗要牵狗绳，当然了，坏掉的手机肯定是要赔的。月兰母子自然耍起了无赖。没门，大不了把我们抓起来，抓呀抓呀。行，不过我这不摔坏的手机总要赔吧。不赔也说不过去，硬着头皮说我赔。意外，你是微微还是芝芝宝转账？什么，你抢钱啊？最新款的菠萝20已经少收你999块，你也不感谢我一下？刘存东哪里笑得出来，这部确实是最新款。刘存东肉疼无比，咬着牙转账，便对穆凡森冷一笑，这笔钱你可要好好花。3天过去，隔壁传来砰砰砰的拍门声音，我开门去看，讨债的跟你无关，回你的屋去。我恍然，郭海应该爆仓了。快点还钱，我们天天都会过来，另外我们还会在小区里拉横幅，告诉所有人你们欠钱不还。这么一番话，里面的人就出来了。我们现在没钱，宽限一些时间，我们一定会还钱的。还是一个美女呀，光是利息一天就是2000多，你怎么还？不过我倒是有一个办法，你每天陪我们睡一觉，就当是还利息怎么样？你小露脸都吓白了，关键是什么？投资的期货爆仓之后，郭海居然跑了。钱一定会还，现在请你们离开，否则我就报警了。我们既没有打你，也没有破门而入，相反，欠债还钱，这是天经地义的事情。他目光一扫，看到了看热闹的我，像抓到了救命稻草。木凡，帮帮我。不是让你滚回去了吗？别给你脸不要，不然嫩死你。简单，进我屋子，我保证他们不肯敲门。不过你进来的代价可是当我的宠物。领头的男人见状大怒，大步朝向我，伸手就要推，而我轻轻一扣，他就坐在地上。剩下的三人依旧如此。米小璐见状跑了过来，你们跟隔壁讨债我不管，但是吵到我可不行。另外，要是让我闻到什么臭味，那我可要不客气的。见识过了木凡的武力值，那四人幕布下的身体一颤。米小璐坐在沙发上，对我产生了一丝丝的崇拜。你老公呢？他跑了，一被平仓，他就离开了家，打电话不回，发消息也不理。我倒是有个办法，让他主动找你。怎么做？我微微一笑，拿起他的手机，打开相机，一手搂着米小璐，按下快门发给郭海。不出现3秒，郭海就打来了电话。米小璐，你他妈怎那么贱呢？我才离开几天，你就迫不及待了，发给我是什么意思？逼我离婚吗？我告诉你，钱是我们结婚期间借的，哪怕离了婚，这也是共同债务。借钱的时候陪木凡睡你不肯，现在老子期货爆仓了，你他妈居然送上门去。你欠了人家一大笔钱，自己却跑了，让我一个弱女子来面对讨债的流氓，居然还好意思说我。你赶紧回来，把你欠的钱给填上，要不然的话我就真要和木凡了。郭海啪的把电话挂了，而米小璐跟我约好了帮他挡一次讨债的，他就要感谢木凡一。次日我带着小黑来到楼下，刚走了没几步，便见一位大妈迎面走过来，手里还牵着一个人，迎面就叫道，小木啊，我把女儿带过来了，你们好好聊聊。高温末世悄然逼近，而我凭借记忆狂赚2亿，并在小区买栋别墅。大妈得知竟带着女儿堵上门，然而就当我询问择偶标准的时候，
身高178以上，年龄在30岁以下，有车有房无贷款，银行存款吗？怎么也得有个200万吧。你在许愿吗？国内男女比例失衡，有3000万男人找不到老婆，以我的条件要求过分吗？被各种毒鸡汤洗脑了吧？你还是把这个机会留给别人的吧。不要以为你有了几个臭钱就可以目中无人，我在银行里每天过手的钱至少几个亿。这女人的智商有点问题，这也是硕士生。赵思思突然被拽到了后面去。女婿啊，你什么时候和我家青青结婚？将赵思思拽到后面去的正是骆桂芬。我和你女儿已经在4个月前分手了，你可不要乱叫。左阳恼了，我姐跟你谈了半年，你说甩就甩，休想。女婿啊，年轻人吵吵闹闹很正常，你们的年纪都不小了，赶紧领证吧。我强行挤了出去，利用空间之门将他们鞋底沾满胶水，动弹不得。半个多月后，我来到别墅验收，很满意，并爽快地结清了尾款，然后用手机连接了别墅里的所有摄像头。正要离开，只见隔壁18号别墅有一辆奔驰车开了出来。18号的业主吗？递上一包华子后，保安就口若悬河起来。是的，那美女确实是18号别墅的业主，叫于初彤，据说是个富二代，2年前一个人买下了18号别墅，平时看我们都不带正眼。十几天过去，我正式搬家，住进了别墅之中。末世还有11天就会降临，而柳如燕主动打电话过来的。木凡，救我，你一定要救我。苏建这个王八蛋，他带着所有钱去了马来西，并说给我2个小时，他在下午4点半会发邮件给公司，把我和他关于公司3000万的事件捅出去。我本就打算过2天就把柳如燕带过来的，只是现在得提前一些。在面包新宇门口等我。很快我利用异空间的能力将柳如燕毫无痕迹地带到了车库，而手机显示门铃一直在响。我过去只见左青青一家四口正整整齐齐地站在别墅门口。哎呦，我们家青青好几天没有看到你，都茶饭不思了。姐夫，你就不要和我姐闹别扭了，赶紧领证吧。左阳也连忙说道，他现在比谁都急，他想靠左青青挖空我口袋的20亿。木凡，之前是我不懂事，你就原谅我一次好不好吗？让开，否则我就叫保安了。女婿啊，你就不要再怄气了。我没搭理，直接进去。作孽啊，真是作孽啊，我们家怎么就遇上了这么一个无情无义的人啊。他们一想到木凡坐拥20亿，他们都是坐立难安，最后还是灰溜溜的走了。回到家后看到一条新闻，说太空卫星监测到了太阳的异常活跃，预计很快会对蓝星造成影响。我上楼去了，而柳如燕已经等我很久了，半个小时后才问外面情况怎么样了，有没有人过来调查我，什么时候可以离开这里。没人调查你，还有半个月，还剩几天你自己捡就是了。时间很快来到了5月3号，小区中的业主都在热议，说着阳光突然可以伤人的新闻。我来到客厅。你看新闻了吗？怎么了？太阳光现在怎么说呢，好像有毒一样，被照一下皮会很快坏死，哪怕穿着衣服也没用，只是坏死的速度慢一点。他没有说下去，只是满脸恐惧。我打开手机查看一下，外温是35度，内温还好，因为开了空调，只有26度，很舒服。不凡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前些日子2级的冰山突然消失了，现在阳光又好像有毒，甚至气温还会升高，难道世界末日要来了？有可能。柳如燕顿时无力地坐了下来，这个事实的冲击力太大了，她一时无法接受。不过你可以想一下，你老公虽然把所有钱都卷走了，但现在嘛，呵呵，可能一毛钱都花不出去了。柳如燕不由眼睛一亮，这也算是苦中作乐了，她当即就要给苏建打电话，却被我拦了下来。马来西亚的太阳比我们出来的晚，你现在提醒他，说不定他还有时间囤点货。柳如燕不由点头，果断取消了打电话的念头，接着带着他去一楼逛逛。他故意让柳如燕看到一楼的储存室中有大量的物资，让柳如燕不由得松了口气。走，去车库转转。柳如燕当然不敢了，他现在可是被追捕的人。现在还有人来抓你？柳如燕一愣，不由地点点头，接着从地下室进入了车库。这里怎么那么多人？家里实在太热了，而在空调没啥作用的情况下，那地下车库反倒会稍微凉快一些。众人都在骂着这鬼天气，但现在没有人意识到这场灾难将会持续很久很久。他带柳如燕下来，只是让对方体验一下外面有多热罢了。太热了，我们还是回去吧。两人回去，一股沁人的凉意顿时扑面而来。家里怎么会这么凉快？给家里加了点冰，温度当然下降了。Ben， 你哪来如此多的冰块？你只要知道，能够住在这里就足够了。柳如燕不由一凛，现在外面已经一团乱，没有人会去追究你和公司财务的事情，你可以离开了。他想了想，至少在木凡手里的冰块消耗完之后，他是绝不可能离开的，赶也不走。我可以为你做任何事情。任何吗？任何。突然柳如燕不由想到了自己那绝情的老公，顿时就来了精神。我现在可以给苏建发视频了吗？可以。只是几秒，那边就接通了。你居然没有被请去喝茶，不可能了。柳如燕冷笑。苏建，夫妻一场，你为什么要背叛我？背叛你，是你先背叛我的，你这个贱人，第三者是谁？柳如燕却不答，展示储物间大量的食物，还有现在的室温。你卷走了所有钱又如何？现在能吃钱，还是可以让钱给你降温。我突然想起来了，你那边可是马来西亚热带地区，应该比这里更热吧？你是不是在第三者那里？那是我的主人，没错，我现在就在主人这里。快点告诉我是谁。我自然听到了，不由凑了过去。好像见过你，你是柳如燕部门的。因为他听老婆抱怨过，
说部门里有个人长得很像他的前男友，屡屡被他故意穿小鞋，自己的老婆居然被他一直厌恶的男人玩弄。远在马来西那边的苏建气得一口闷了出来。我在阳台吃着车厘子，邻居想花高价求购，只因高温来袭，能补充水分的食物竟成了暴殄天物。我想买你的水果。不卖。你尽管开价。这可是你说的，一个晚上。于初同先是一愣，气得直接回了屋子。末是第二天，气温急剧上升至50度，前女友左青青竟然发来一条消息：你这个兔崽子，有了20亿又如何？你花得掉吗？我将储物间的食物以及室内的温度发了过去，几秒之后就发来了视频通话。木哥哥，人家刚才是和你开玩笑的，你不会当真吧？哥哥，你那边怎么会只有24度？我喝了几口万事可乐，让他不由得吞咽起了口水。之前哥哥一直想要，我现在过去给你好吗？现在好像末日都要到了，我还没有过呢。完了，我已经有老妹了。左青青一惊，这么快就找到新欢，可这鬼天气来的那么突然，他肯定不在你身边吧？木哥哥，让我来陪你好不好？我调到了后置摄像头上，柳如燕便走了过来。木凡，你太过分了，我们才分手多久，你怎么可以就另结新欢？我们已经分手了，你有什么资格质问我？我不是怕你被骗吗？那么多钱被一些爱慕虚荣的女人盯上也很正常，他们爱的只是你的钱，只有我才是真爱粉啊。你不要再来找我了，人家会误会和吃醋的。说罢挂掉了通话，打算去看看米小璐。我看中的玩具可不能让别人截了胡。来到走廊，却听到激烈的争吵声，驻足听了一会儿，郭海居然在劝自己的老婆当坤，说楼上的老王愿意出一瓶纯净水外加一包方便面，楼下的张大爷更愿意给三斤大米，而郭海居然当起了皮条客。我告诉你，我已经答应老王了，等下他就会过来，你识趣点，不然我不介意帮忙按着你的手。米小璐简直崩溃，郭海在灾变前一天回来，还以为回心转意，居然是这样的货色。房门突然敲响，米小璐不由吓得尖叫起来。门打开，站在那的却不是约好的老王，而是木凡。咦，怎么是你？你的行情可真是好啊，又来一个一次至少一瓶水外加不少于半斤的粮食。不过你来晚了，先回去等等，轮到你的时候我会叫你。我都吃惊了，你第一次当皮条客都如此熟练的。我透过郭海对米小璐道，想不想跟我走，当我的好兄弟？郭海刚想拔拳，可想到之前那回事，他不由就顿住。我要跟你走。他咬了咬牙走了过来。你敢？他扬手就要大逼斗，手腕却被我握住了。打狗也要看主人，谁给你的勇气？我松手，他就掉到一边。米小璐没有一丝心疼，只有快意。从现在开始我老公嘎了。突然门被推开，走出来一个男人，王兴建，就是郭海说的老王。已经完事了吗？他笑着走过去就要去拉米小璐，米小璐连忙躲在我身后。小郭，这是什么情况？费用我已经支付你了，你想赖账？现在一瓶水一包方便面代表了什么？是命。你拿了我这么珍贵的东西居然想要赖账？郭海收了你的东西，你问他去要，他还不了，你也可以知难而上，反正跟我没有关系。木凡，我们走。我不管，反正我已经付钱了，今天我特别的非要得到你。老王上前，不一会儿两人都掉在一边，麻溜一边去。接着来到地下车库，启东城是一个万人社区，地下车库当然也大得惊人，走到28号别墅需要好几分钟的。回到家，清冷之意顿时扑面而来。我可以喝点水吗？我还以为你会有更高的要求，冰箱里有饮料和水果，你随便吃。待他吃完，我就让他去洗香香，而我也跟着过去。一个小时后回到客厅，我又拿出一些食物，他刚才只是吃了些水果，又被木凡折腾了一个多小时，肚子自然是饿的。手机突然响起，郭海发的视频，要不要接？接啊。木凡，我已经玩够了，你只是捡了我玩剩。米小璐冷笑，切到后置摄像头，郭海直接就把视频给掐了。柳如燕也走了过来，两女的眼神只是一碰撞，就立刻意识到对方应该和自己一样。我自然看得出两女的担忧。物资的问题你们放心，有我在，绝不会让你们饿着渴着。不过想要住在这里，必须遵守一条规矩，就是听话。柳如燕两女同时点头，一个比一个表现的乖巧。他们现在最怕的是什么？被木凡赶出去。你们好好相处，多多了解，毕竟你们懂的。另一边，郭海渐渐冷静下来。木凡手里有大量的物资，而且不知怎么回事，他还有降温的手段。如果我可以弄到手，那等于拿捏住了所有人的命脉。不过我一个人可不是木凡的对手。他立刻去找王兴建。老王得知计划后，你可真够狠的。不过两个人还不够，至少还得再上一个人。再拉上刘存东怎么样？可以，不过刘存东是个泼皮，我得先和你结成同盟，免得把木凡弄嘎后，刘存东独吞所有。两人便一起去了刘家，他问了好久才终于出来交谈。木凡真的有大量物资？我绝对肯定，我就看到有奥龙牛排这种。你想，木凡可以大方的把这些食物给一个婊子吃，他手里肯定掌握了大量的物资。刘存东缓缓点头。事成之后，米小璐归我，没问题吧？他额头上青筋跳了跳，却还是挤出了笑容。没问题。刘存东三人都是带鱼而行，通过地下车库来到我家负一楼，单打独斗，他们都被木凡收拾过。可是三个一起上木凡还有胜算吗？你去敲门，就拿你老婆说事，说要和木凡谈一谈。高温末世降临，而我囤积大量物资，三人得知竟想占为己有，殊不知地下室有三个摄像头。你们来干嘛？
你他妈抢了我老婆，你赔我十箱方便面和水，这贱人就送给你了，不然的话我明天就在小区里到处宣扬。慕凡暗暗笑了笑，十箱太多了，我顶多给你个五箱。郭海三人听了莫不心中激动，好，五箱就五箱，你把门打开。只听咔的一声，房门解锁了，他与刘存东三人同时挥起冲了进去。你们这是在做什么？只见他坐在至少四米开外，他是遥控开门的，好狡猾的家伙，不过这里好凉快。你怎么做到的？我用的是冰块，看到墙壁四周一圈的金属吗？后面是管道，管道里是冰块，冰块融化了自然就降低了屋子里的温度。你他妈居然还有冰块，你居然把珍贵的水用来降温。刘存东先是一愣，然后就大笑起来。很好很好，慕凡，谢谢你送给我的礼物，这栋别墅我收下了，还有你的女人我也笑纳了。就凭你们三个人，三把破刀。王兴建往前走，突然整个人就凭空消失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是你做的对不对？在我家肯定是我做的呀。郭海吓得连忙倒退，可一退整个人就消失了。那两个人呢？是不是你弄走的？猜对了。下一秒刘存东也掉进了空间之门，一夜过去气温开始飙升55度，业主群有人艾他了。我儿去和你做生意，用食物去换水，结果带着食物过去了，却再没有了音讯。大部分人都相信了马月兰的话。啊哈，那我问你，你儿子带了多少食物过来？两箱饼干。慕凡走去储物间拍了一段视频。我的天哪，这么多的物资，满满一屋子，慕凡都有了这么多物资，还需要骗你们两箱饼干？笑死我了，就好像我有1000万却还要去骗别人100块。而发现慕凡在业主群中炫富后，左青青一家都愤怒无比。这个蠢货发了点财就沉不住气，气温一变才几天他就忍不住开始炫富了，与其让别人抢了，不如便宜我们。事不宜迟，今天晚上就行动。青青，你负责让慕凡开门。左青青点头，一脸的自信。慕凡还是不能忘了我，我只要说愿意给他，他一定会迫不及待的开门。你们两个负责动手，第一时间弄嘎那畜生，之前求了他那么多次，老娘的脸都丢光了。没问题。慕凡屋里还有一个女人，他也嘎掉吗？漂亮就当洋洋的女人，他女朋友不在这，男人不能太久没有女人，会憋坏的。左阳连连点头，一脸的期待。左富贵也动心，不由荡漾了一下。而小区另一户李静家，他也得意无比。这家伙竟然通过我的好友申请了。他是个37岁的单亲妈妈，可女儿李小小却已经18岁了。这对母女可是职业玩家，专门在网上破男人。他向慕凡发起了视频通话的请求。慕凡，你可以收留我们母女吗？只要你肯收留我们，我愿意为你做任何事情。而且小小也到了找男朋友的年纪。一看视频我傻眼了，你们两个开了美颜也就70分的样子，这还想勾引我？不可以。他果断挂掉了视频，李静则是开动脑筋想了起来，慕凡骗不到，那别的男人呢？而邻居张氏也通过了请求。慕凡，我需要大量的食物和水，你开个价吧。张总，现在钱还有用吗？怎么没用？灾难总会过去的，只是时间问题。慕凡知道，越是有钱有势的人，就越是希望这场天灾早点过去，这样他们手里的钱和权才能保住，继续做他们的人上人。那不好意思了，我不接受。这样吧，你给我一半物资，我把我手里的股票分你一半，当然了，只有分红权，没有投票权。张总要是拿不出让我心动的东西，那就这样吧。一个小年轻，不过是赌球赢了点钱，居然敢这么跟我说话。他深深地吸了口气，这该死的天气阻断了交通，不然他一个电话将公司的保安队伍调过来，慕凡还不得跪在地上叫爹。那你想要什么？我只对美女有兴趣。张氏当然不是笨蛋，他只是一愣，就知道慕凡所指为何。你居然敢把主意打到我的头上，慕凡，你真是好大的胆子，如果在几天前，信不信老子花几百万买你的命。张总错了，也不要自作多情，我对你又没有兴趣，而你屋中那位，他要是受不了诱惑主动找我，跟你又有什么关系呢？还有，再威胁我的话，我可不介意弄死你。张氏气急，不去理慕凡了，他看向自己的小娇妻，这个才20岁出头点的美人，水嫩多汁。老公，你怎么生这么大气？慕凡这个不长眼的东西居然拒绝了我所有的提议，程牙不由一惊。我们的食物和水顶多还能再用上10天，到时候。我当然知道，可那小子油盐不进，难道抢吗？然后他将目光放到了小娇妻的身上，不由升起了一个主意。你慕凡不是好色吗？你不知道色字头上还有一把刀吧？慕凡通过的第三个人，网名叫一叶孤舟的，通过申请我急忙问。都市寻芳记是不是你写的？是，我是作者。还真是，这个世界也太小了。我直接给对方发去了视频通话，打算拿物资作为吸引，让对方每天码个10张20张，让自己看到爽。屏幕中出现的约莫30岁左右的美女不由愣住了。不要告诉我你就是一叶孤舟。我就是一叶孤舟。都市寻芳记真是你写的？是啊，我这里还有3张存稿，要不要发给你确认一下？对了，我真名叫林晚秋。行，下你把存稿发过来让我看看。对了，现在反正没有审核了，你完全可以写的再奔放一点。好，等下我再丰富一下内容发给你。你每天更新3张，我给你一顿的食物和水，6张翻倍，9张就是3倍，多了就算了，我不干杀鸡取卵的事情。那就先谢谢老板了，我这就去码字。
现在我打算去关心一下宋清允了。此人正是之前调查米小璐公司的人，现在被困在一家饭店里。我准备了一份盒饭，另加两瓶水挂在无人机上，同时给宋清允发去了视频通话。把门开一下，我用无人机给你送了点东西。放心，免费的，晚上我来接你，保证你不会再吃一点苦。宋清允没有说话，不反对就是默许了。接着他又给五妹小姨送去了一顿吃的，完成了承诺。夜幕悄然降临，好，可以去接锦花妹子了。穆凡正要出去，却听到了手机传来的报警。地下室的门口正站着两个人，张氏和他的小娇妻。咦，这是宋七上门。高温末世，男人得知我家存有大量物资，竟想用美人计引我出来。我来到地下室，利用遥控开门，两人走了进来。张氏从背后掏出手弩，对准了穆凡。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确实有些小惊喜。别他妈给我耍嘴皮子，现在给我乖乖出去，别逼我弄嘎你。这里每一扇门都需要用指纹解锁，我这么离开的话，你连地下室都出不去。张氏看了一眼车库，门上并没有门把手，立刻把我的指纹录入进去，别耍花样。张氏慢慢的向着大门退了过去。你看着他，只要稍有异动立刻大叫。小娇妻点头，张氏才转身将指纹放了上去。突然一股电流袭来，张氏直接全身酥麻。我上前绑了起来。你这也太不上道了，不过张总还是把娇妻带了过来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你敢碰他一根头发，我就嘎了你。穆凡走向程雅，这女人直接被吓傻了。张总真有眼光，尊夫人有容乃大，来，我带你参观一下。自己的男人一被拿下，他就吓得六神无主，乖乖就跟着穆凡走了。当他亲眼看到储物间那堆满的食物，你愿不愿意在这里做客？程雅毫不犹豫就答应了下来。两人回到地下室，给张氏松绑。行了，张总可以回去了。张氏一愣，这就放了我？你耍我呢？我和张总不同，向来是以德报怨的。他把张氏推出了门，合金门就在他身后关上了。张氏突然反应过来，穆凡，快把我小娇妻放了，你特么的。行，那我问问你老婆愿不愿意跟你回去。程牙当然知道这是穆凡要自己那头名状了。老公，真是对不起了，我以后就跟着穆凡了。他终于明白为什么穆凡放了自己，这是要自己品尝戴绿帽子的苦酒啊。接着安排程牙去了卧室，所有人没有穆凡的允许，也只能待在三楼，根本出不了自己的房间门。穆凡坐着一空间丢出的皮卡开出了小区。18号楼上，于初同不由瞪圆了美目。穆凡的车居然还能开，这可是个宝贝啊，要如何向穆凡借到这辆车呢？半个小时后，皮卡撞开了饭店的大门，直接硬塞了进去。还愣着干什么？上来。半小时后回到了客厅，一股清冷之意扑面而来，宋清允一露出了震惊之色。现在大家一瓶水都难求，你居然用来治病降温。跟着我，你可以衣食无忧地活下去。反之，之前三天你是怎么度过的，不用我复述了吧。我虽然不是好人，但还是很有原则的，就是从不强迫。宋清允咬着嘴唇不说话。你愿意跟着我，我供你吃喝，但前提是你一切都得听我的。穆凡没有逼他，而是走过去将他轻轻一抱，手机中却传出了报警声。又是左青青一家四口来到地下室，遥控开门，左青青一家四人都很猛，怎么穆凡就开门了呢？上面的摄像头看到我姐了，那家伙对我姐还念念不忘呢。很好，等下青青你就对着那家伙使点，必要的时候不妨把衣服扔了，给他一些甜头，然后你们爷俩趁机弄砸那家伙。可是怕什么，一个是你爸，一个是你的弟弟，看了会怎么样。于是四人走了进去，只见屋里还有两个人，一个站着一个站着。这就是老姐说的她末世前带回来的女朋友吧，这个妹纸就要归我所有了。左富贵也老眼放光，不由地色心大动。别管那么多，反正我们已经进来了，把这家伙嘎了不就好了吗？而且这个妹纸我也要，不然我就在一边看着了。一个老东西居然在这时候开条件，说好了这是我的。洋洋听话，你周一到周五。宋青云有些茫然地看着穆凡，他只不过被困在饭店中两天多，连头带尾也就三天，怎么世界居然变得如此陌生？这四人是我前女友一家，她叫左青青，是个伏地魔，要让我把自己的房子让出来给她弟弟结婚用。她弟不学无术，标准的啃老族，他们是什么德性你也应该可以听出一二，我就不多说了。左家自然都是大怒，你口口声声说爱我，愿意为我做任何事情，我只是让你把房子腾出来给我弟弟当婚房，你就和我分手，你根本就是虚心假意，是个渣男。不用跟这种混蛋啰嗦，留一口气最好了，把他给活活气卡。他俩冲了过来，你就乖乖当我的妹纸，只要想办法讨我开心就够了。便迎了过去，闪电般出手，就两下而已，整个世界就安静了。骆桂芬傻眼了。好女婿啊，我们是跟你开玩笑的，你可真是厉害，难怪你敢把物资照片放在群里，就你这身实力，谁能打得了你的主意？这下麻就放心了，你的别墅这么大，多住四个人肯定没问题的。我走过去，一个大笔兜子也晕了过去。穆凡，我妈都说了，我们只是和你开个玩笑，你怎么可以下手这么重？我看向左青青，故意露出一抹犹豫之色，然后似乎下定了决心。你走吧，我相信这件事情与你无关。穆哥哥，你真好，而且你最了解我，知道我是被他们逼的，我先走了，我相信一定会慢慢挽回你的心。穆凡打开地下室的门，左青青跑了出去。宋清允一呆，
慕凡居然还会心慈手软，甚至这么傻。接着慕凡回了别墅，自然洗起了鸳鸯浴，然后便给宋清允安排了一下房间。玩归玩，千万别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。回到房间后，慕凡倒头就睡，不一会儿被手机的报警声吵醒了，来的却是一个女人，一副鬼鬼祟祟的模样，好像生怕有人会看到她似的。次日小区业主都得知我对付前女友一家的事情，有业主另建立了一个群，并且企图掠夺我的物资。这个慕凡还真够狠的，左家三人太难了，不是恶嘎就是可嘎，要么活活热嘎。不过左家都有两个男人，为什么还是没有弄得过慕凡？这家伙很厉害的，刘存东你们知道吧，专门帮人收债的，之前和慕凡发生过矛盾，结果很轻松就被慕凡放倒了。张仁突然插口，现在是左家三个，你们还能坐着看戏，可哪一天被对付的是你们呢？张仁冷笑两声，我也不怕自报家仇，昨天借着卖食物为名骗我开门，结果把我老婆抢了过去，我虽然拼命反抗，但还是被他打倒了。你们问问自己，如果慕凡说要送食物给你们，你们会不会开门？不少人都是一脸，有没有人愿意为了自己的家人和我一起干的？嘎了慕凡，解决后患，平分物资。不一会就有21个人来到了张仁的别墅中。我们不动手，慕凡就会嘎了我们，我们这是在自卫，我们是在为民除害。商量讨论到最后，众人决定晚上动手，而我很快就收到了好几条消息，都是在提醒慕哥哥，张仁正在组织人对付你，你一定要小心。可惜他们都去张仁家开会了，我不知道他们的具体计划。在他看来，只要慕凡重新接受他，那慕凡所拥有的一切不就是他的吗？现在张仁要抢慕凡的东西，四舍五入一下，不就是在抢他的东西吗？我知道了。林晚秋也发消息过来，张仁要对付你，你小心。对了，我昨晚买了三张，再加上修改的三张存稿，一起发给你。正当他看到血脉奔张，便让他们可以在客厅中自由行走。柳如燕和米小璐看到屋里又多了两个女人时，自然吃了一惊。大家认识一下，以后就是一家人。而我正要有所行动，却听到手机传来了报警声，同时还有通的一声。张氏他们来了。四女被吓了一跳。没什么，就是几个傻逼想要破门而入。来到地下室，我通过手机监控看到几人拿着大铁锤想破门而入。你们要可以用几把锤子把大门砸出，那我这几千万就真是喂狗了。张氏正盯着监控。慕凡，我知道你在里面，也听到了看到了。你知道为什么我没有破坏监控吗？因为我就是要让你听到看到，让你在恐惧绝望中迎接你的死亡。我说老张，你这人也忒没劲了，明明是你带着老婆送上门来的，而且还拿武器要杀我，抢我的家，我都没有伤你一个忙，这还不够好吗？而且你老婆也是自愿跟我的，我有半点强迫吗？听到这话，外面20人莫不露出八卦的表情，因为这和张氏之前说的可不一样。慕凡，你不要胡说八道，你抢了我的老婆，居然还倒打我一把，哼，不跟你多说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。那你们也要进得来才行。半个小时后，不是普通的门，纯金属打造，而不是木质门在外面包了一层铁皮，这根本砸不破，还不如砸墙来得快。于是众人又改变了策略，很快就被众人砸出了一个洞来。什么，在这道墙之后居然还有一堵墙，而这堵墙还是金属的。张氏一众人都是妈了，我们小区的别墅都是这种层次的，这怎么可能是开发商弄的，是慕凡那个王八蛋自己改造的，这家伙是有多么怕死，居然早早就把别墅改造了。这下怎么办？众人都是束手无策。慕凡，你是打定主意要当缩头乌龟吗？哼，你可以把墙壁都改造成金属的，可窗户呢？明天我们再准备一下，从一楼砸破你的窗。不过你要是现在走出来投降，我倒是可以考虑留你一条命，甚至让你保留一半的物资。见众人都想说话，张氏心中暗骂一群傻逼，然后连使眼色，于是他们就不作声了。行啊，你们明天可以试试，你们是打算白天还是晚上来？白天要做好防晒，晚上则要做好防雨。不过张老兄，你妹纸在我这里，你居然还能忍到明天，你要没什么办法了，我可就帮帮你了。你这个混蛋，你敢动我妹纸，我就去嘎你的女朋友。老兄，你终于提到了呀。慕凡心中暗笑，你敢，你敢，我警告你，你敢碰左青青一下，我绝饶不了你。他怕张氏搞错了人，还很贴心地报出了左青青的名字。你做得了初一，我就做不了初五。慕凡，你是自己出来，还是我把你的女朋友带过来之后用她逼你出来？我给你10秒时间，你自己选吧。我警告你不要乱来。张氏哈哈大笑，向着众人道，看来我们要换个地方砸门了。众人皆是振奋无比。张氏，这是我和你的事情，为什么要把不相干的人扯进去？张氏不理，自顾自地数3、2、1。哎，这是你逼我们的，兄弟们走。男人组织众人想掠夺我的物资，却不料发现墙上全是钢铁，无可奈何便组织人去抓我的女朋友，殊不知她只是我的前女友，不一会就把她抓了过来。慕凡，你看看这个人是谁。张氏，你太过分了，他跟你我的恩怨无关，快放人。你说无关就无关，你出来，我保证放你们这对鸳鸯安全离开。出乎他意料的是，左青青居然先叫了起来。慕凡，你不能开门，钥匙这门一开，我的别墅物资岂不是都没了。一个大笔都迎面而来，左青青如此情深意重。慕凡，我再给你10秒钟的考虑时间。慕凡化身戏精。张氏，我警告你，我警告你。张氏不由大笑起来。慕凡，快点开门，就要没时间了。左青青还挺狠的。慕
木凡，你千万不要听他的，你要是开门我们就全嘎定了，你只有在里面不出来，他们拿不到你手里的物资才会投鼠忌器，不敢嘎我。木凡假装咬牙切齿，我明白了，我绝不会出来的。张氏又是一个大笔兜，左青青伤痕累累，但他却露出了笑容。木凡，你再不出来的话，我可真要不客气了，就冲他是你没纸的身份上，相信我们不少兄弟都对他非常英爵斯汀，你可不要怪我们辣手摧花。左青青花容失色了，他可受得了吗？这样吧，我给你们五箱水和五十斤大米，你们把它放了。众人自是怦然心动，但张氏本就还有余粮。你们傻，现在只是下一箱那家伙，他就愿意给出这么多的物资和水，这说明什么？第一，这小子在乎着妹纸；第二，木凡手里的物资远远超过这个数，你们不要如此鼠目寸光。众人都是点点头。木凡，你还真是缩头乌龟。兄弟们，既然木凡这么慷慨，我们还客气啥？木凡配合痛苦，实则憋笑，然后就关麦了回屋了。张氏不断冷嘲热讽，木凡都没了动静。那家伙不敢看，应该是关了监控，咱们回去拍视频给他。而我回去和程牙打发一下无聊的时间，然后发消息给张氏。老张，程牙说他属虎，让我想到了一句成语，不入虎穴焉得虎子。木凡，你特么的该死。末世第五天，赵丽看了一下业主群，有一个叫赵继虎的人居然冒着酸雨出门，还带回来了不少物资，众人都对他非常膜拜。这么多人去收取物资，必然有人有收获，有人没收获，所以没收获的人会不会生气谭语抢劫别人呢？另一边，张氏这里，张哥，我们的食物越来越少，木凡又不肯出来投降，不如我们还是把这娘们卖给他吧。连一间别墅都拿不下，以后我们还能怎么办？但这样僵持下去也不是办法。晚上行动，打破木凡家的玻璃，强行进入别墅。其次，我们暂时破不了木凡的别墅，难道不能去别人家吗？众人都是眼睛一亮。不用着急，许多人不是嚷着要晚上出去寻找物资吗？就让他们去，等他们把物资拿回来了，我们再挨家挨户的拜访。接着张氏来到左青青这里，不想再吃苦头的话，赶紧联系木凡，让他乖乖投降。张氏走出房间，左青青才给木凡打了电话。木哥哥，在干嘛呢？木凡则是完全躺平的状态，让他觉得有些奇怪。你快想办法救我，我快要坚持不下去了。我在想办法。木哥哥，你在做什么？喂喂，怎么没信号了？那下次再说。左青青则是茫然地看着手机，这一刻他差点暴走，木凡却在那温度适宜的别墅里和别人卿卿我我。不过现在是末世，木凡也需要人陪，而且张氏的老婆在他手里，木凡肯定是在欺负他，为我出气。夜晚十点多，一波人来到窗户搞了起来，而所有窗户都落下了一块钢板。这怎么是玻璃吗？钢板啊。走，先撤。回到车库，那家伙把别墅打造的跟个乌龟壳一般，暂时动不了他，我们就按 B 计划，今天晚上就不睡了，看谁带回了物资，我们就去洗劫他。众人都是答应。一夜过去，业主群都要炸了呀，所有人都在控诉张氏一行人，甚至成立了倒张联盟来对抗张氏的行为。左青青也又发来了消息。木哥哥，你什么时候来救我？我正在想办法，你再坚持一下。左青青能怎么办？他现在只能依靠木凡。林晚秋也发来消息。老板，现在情况有些不妙，我们楼栋现在开始搞专制了，让所有人都把手里的物资交出去，否则就会直接破门抢，以后就是统一分配物资了。你可以搬过来住，但进了我的别墅，那一切都得听我的。您是老板，当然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你现在就过来。高温末世，我囤了大量物资，而女子想来我的住处寻求庇护，路上却遭人阻拦。哦，你是哪一栋的？林晚秋一慌便跑了起来，其他人看到后也本能地追了过去。抓住他，我们一起玩游戏。他冲到了我的门口。木凡，快开门，快开门。周星一会儿人也已经追到。还想投靠木凡？休想，凭什么跟木凡玩？我们也要玩，带走。就在这时，大门打开了，众人一愣了，然后大喜。你竟然还敢出来，我们弄砸他，里面的物资就都是我们的了。突然一声枪响，便有人倒下了。还有谁？众人不由自主的倒退，我便拉着林晚秋进了门，来到客厅。你去卫生间洗香香。要一起吗？欢迎你随时进来，随时进来哦。三小时后不出意外，业主群又变得热闹无比，众人都在议论，莫不说绝不能让木凡拥有枪，这对整个小区都是严重的破坏。张氏一伙也有不少人怂了。要不我们把左青青还给他吧，我们还可以跟木凡换点食物和水，反正我们现在可以胁迫其他人出去寻找食物，而且也玩够了。你们这些没脑子的家伙要什么食物？要枪。木凡很快就收到备注是居委会主任杨阿姨。小木啊，我听别人说你有一把枪，是不是真的？这已经是整个小区人尽皆知的事情，你还来问我？小木啊，你这可使不得啊，但这只是暂时的，等灾变一过去，到时候可就麻烦了。这样吧，你把枪给我，我来保管，日后有人追究起来，我会替你说话，说你知错能改，还是好家伙。你明明想要我的枪，却说得这么冠冕堂皇，还真不愧是混这里的，我考虑一下。接着又去林晚秋那儿睡到了下午六点左右，便去客厅就餐。四女看到这个场景一愣。我叫林晚秋，从今天开始就是这家里的一份子了，虽然我年纪最大，但进门的时间晚，以后就管你们叫姐姐了。你以为这是啥呀？你是我心爱的小妾。咦，好像这样也挺带劲的。
只是你不是说自己害怕社交吗？你这样子像是害怕社交的模样吗？我打通的又不是你的任督二脉，你怎么就突然大变模样了？林晚秋这么一说，很快就拉近了舞女的关系。突然张氏发来信息，想不想要回你的女人？不想。你有什么条件？痛快，我已经带着人在你别墅下面的车库里，你下来谈谈吧。想看戏吗？舞女都是点头。张氏想干什么？程牙不由紧张地问，他现在最怕的是什么？张氏用左青青将他换回去。他想要这个。说罢，慕凡便到了地下室。张氏，放人。慕凡故作愤怒地掏出枪。你敢开枪，你的女朋友就要嘎了。不过我可以将她还给你，只需要你答应我一个条件，就是你把枪给我。他现在掌握的势力在小区中算最强的，但远远不可能碾压其他所有势力。可再加上一把枪呢？慕凡故作犹豫，这一回左青青也没有再劝了。大家天天出出进进，他真得受不了。快点，我只给你十分钟，不然就撕票。慕凡退回了地下室，关上门，掏出手机给杨阿姨发去了消息。张氏拿我的女朋友做威胁，我准备把枪给她，她只给我十分钟的考虑时间。慕凡微微一笑，先把枪收进一空间，然后进行改造，就是在枪膛中卡了一块金属。那么谁开枪的话，子弹就会炸膛，外面不一会儿二十多个势力的人就全部过来了。天都黑了，气温快降到45度了，空调可以用了。你们不在家里享受难得的清冷，跑出来干嘛？难道是慕凡，还是他手底下有别的势力安插进来的卧底，偷偷告密了？就在这时，慕凡开门而出。张氏，我答应你的条件。只听好多人纷纷反对，慕凡却没有理会，而是用力将枪抛向张氏。给你了，快放人。众人先是一呆，然后齐齐冲了出去。看住这女人，绝不能放跑了她。张氏，你这个乌龟蛋，你不守承诺，我要嘎了你，嘎了你。不一会儿张氏大笑，都这么得给老子退开。慕凡故意用惊惶的表情。我们约定好了，我把枪给你，你就放人。现在枪已经给你了，你要不守承诺吗？现在枪在老子手里，老子说什么就是什么，给我跪下来。男儿膝下有黄金，我跪天跪地跪父母，绝不会给你这种人下跪。哦，你很勇吗？那就去嘎吧。只有毫不犹豫开枪，这既是发泄对于慕凡的怒火，亦是为了震慑小区里的人。接着便是一声枪响，男人夺走了我的枪，并射向我。殊不知我早已将枪改造了，开枪便会炸膛。张氏右手剧痛无比，连忙带人回到住处，他简单清理了伤口。而我在阳台上，深藏功与名。你可真够厉害的，我得把这个事写在小说里，简直就是爽文男主的模板吗？你早就知道枪会炸膛？当然，那可是我亲自制造出来的。对了，你去换个套装吧，这天气你这样穿太热了。隔壁只见于触童走了出来，给慕凡发起了视频。很精彩，你其实一点不爱那个女人吧？而是利用她戏耍了整个小区的人。这女人只是在一旁观察，就洞察了真相。这是旁观清，还是她聪明过人？我们正在庆祝，不介意多一个人。我不会和别的妹纸分享男人，你真想追我的话，先和别的女人把关系断断清楚，我才会考虑一下。这自然是在戏耍慕凡，也展现出了他的高傲。四女都是大脑，你这也太过分了。换完套装回来的宋青云也都有些生气，有一种打人的冲动。我可不会因为一棵树而放弃了整片森林。虞美人，你的物资还够你吃几天？不用你担心。看来是不多了，嘿嘿，怀疑你随时投降，我会给你留一个房间。柳如燕凑上来，不过先来为大，后来为小，你只能当小六了。程雅也凑上来道，六妹还是早点投降吧，别晚了连六妹都当不上，变成七妹八妹。你们以为我和你们一样吗？他不给众女有反击的机会，挂掉了通话，转身他脸上的高傲就垮了。正如慕凡预测的，他的食物真得不多了。坐吃山空该怎么办才好呢？难道真要向慕凡投降？真要投降了，宋青云那些女人会把话说得多么难听。算了，上床睡觉去，忘记一切。慕凡兴致很高，笑道，我们来玩捉迷藏，谁被我抓到那就……末世第七天，张氏的怒火也越来越高炽，甚至达到了疯狂的程度。带上这个贱人去慕凡那，这一回慕凡要是不把别墅交出来，就把这女人做了。接着来到28号别墅下面，慕凡立刻出来的投降，否则我嘎了他，他在我手里一天就要多吃一天苦头。慕凡，你也不想让他被我活活折磨嘎吧？昨天慕凡为了左青青居然肯交枪，他笃定只要给的压力足够，慕凡肯定会妥协的。慕凡决定再玩最后一次，然后在业主群里发消息，各位，张氏挟持了我的女朋友，逼我交出别墅，与其便宜他，不如给你们，谁能帮我救出左青青，我愿意给他十箱水，还有100斤大米，20斤腌肉。顿时不少势力的老大都在群里艾特慕凡，向他确认起来。慕凡，我们帮你把人抢回来，不过你要是反悔的话，等于是和小区里所有人作对。我真要弄死你们，你们绑一起都只有被我玩的份。一言为定。慕凡则从地下室走了出来。我不可能把别墅让给你，不然我住在哪里又吃什么？我特么管你。行，我允许你保留十分之一的物资。我考虑一下。张氏一愣，想到昨天慕凡说了这句话，结果呢，很快小区里的人就全部来了。想使诈，我只给你十秒钟，十秒钟你还没有决定，我就撕票。慕哥哥，救我救我。慕凡一咬牙，看似就要答应了，可就在这时，大量的人从各个楼栋的负一楼中冲了出来，向着张氏一行砸了过去。没一会，他们就全部躺地上了。
年轻真好，倒头就睡。几个领头人喝道：木凡，张氏已经解决了，该你兑现诺言的时候了。你们等我一下，我把东西搬出来。他装作去搬东西，实际上就是过一会从一空间中取出一箱水之类。这差不多就是我全部的身家了。众人虽然有些怀疑，觉得木凡可能还会有些存货，但多也多不到哪里去了。没了物资，谁还会在意木凡呢？你们退后，我把物资放到中间，你们放人，我带着人走，你们分物资，公平吧？公平，就这样交易。左青青便被推了出去，在几千双眼睛的盯视下，就那么光着走向木凡。我太高兴了，你愿意为了我付出那么多。木凡却露出一抹残忍的笑容，所以用只能他听得到的声音道：你错了，知道张氏为什么会去找你吗？是因为我故意在他面前提到你，说你对我很重要。还有，我真想救你的话，其实早就可以，我是故意把你丢给他们。左青青，这一切都是我在报复你。木凡然后猛地关门，左青青愣在原地，表情在短短几秒内经历了无数的变化。突然，他绽放出了笑容。哈哈，我是木凡的老婆，我有数不清的物资，你们快点跪下来求我，我可以好心分给你们一些食物。他又是跳又是叫，形如疯魔，不是想，而是他真得疯掉了。终于解决最后一个仇人，上一辈子的仇算是报了。接着回家准备了一顿大餐，突然收到了一条消息，居然是李靖发过来的，就是那个搞仙人跳的女人。木凡，听说你把物资都交了出去，啧啧啧，为了一个女人，你还真是个情种啊！幸好之前你拒绝了我，否则我们现在还要跟着你吃苦呢。女子对我百般嘲讽，我只是将餐桌前的食物派给她，反手她给我打来视频通话。木凡，刚才是我不懂事，你就别和我一般见识。你让我和小小去你那边住怎么样？我的活可好着呢，用舌头就可以把绳子打结。不要，你长太丑了。然后又给她看了一下别墅里五个各具特色的大美女。大妈，你年纪一大把了，就别想着老鹰吃小鸡了。木凡掐断了通话。那小子说我什么？还用老鹰吃小鸡？我特么才37，老个屁！再说了，我老一点又有什么？老有老的味道，老的败火，你不给我，我就自己抢。他走到来到一边，只见一个30多岁的壮汉对他喊道：你也过来坐坐。他屁颠跑了过去，一边道：强哥，木凡的小子还藏了一大批的物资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刚才我和木凡发视频，亲眼看到的。王强反手就是一记耳光抽了过去。一个必吃，是不是想要勾别的男人？我怎么会，又怎么敢？强哥，我本来是想跟他炫个富的，结果那家伙发了视频，我看到他们家一桌全是美食，而且还有很多海鲜。你骗我。我有截图，我有截图。王强看过去，可目光却没有第一时间落在餐桌上，而是餐桌后面的一个妹纸身上。我每天吃的是啥？不是泡面就是速冻食品，这家伙还金屋藏娇啊。李靖察言观色，还拱火道：像他这样的美女别墅里还有四个。王强顿时坤动无比，他立马在小群中问道：有没有人会开锁？这个群里只有14栋的人，都是他的手下。江哥，我是锁匠。张氏就是一蠢货，跟一道铁门较什么劲？上锁匠，几分钟搞定，带些工具立刻下来。10分钟后，王强一行人来到了28号别墅的下面。刘劲松，看你的了。刘劲松点点头，放下工具箱就开始忙活了起来。另一边，我的手机就传来了报警声。我特么花了10几万安装的特制锁钥能被这么轻易打开，那真是搞笑了。他从容在手机点了几下，刘劲松不由浑身哆嗦。怎么了？你可别在这节骨眼上出问题。有电，我被电到了。木凡那家伙是有多么怕死，换了这么厚的门不过，居然还给铁门通电了。这乌龟壳是带电的，怎么整？程向明立刻道：有电的话，我们把电切断不就行了？这也没有啊，这家伙的电闸不是在安全通道那里，而是在别墅里面。我们拉不到电闸，但可以去变电房啊，把整个变电房的电都拉掉不就行了吗？他们又花了10几分钟时间，终于破入了第二座变电房。一拉闸，舞女便吃了一惊。你们继续享受烛光晚餐，我去处理一下垃圾。他来到地下室，开启发电机，而王强几人又回来了。刘劲松去铁门上动了起来，不料再次颤抖起来。有电，还有电，电闸都拉掉了，哪来的电？王强怒道，伸手往铁门上一按，也全身都在颤抖。这家伙还有备用电源。王强就郁闷了，进个门咋就那么难呢？被电的滋味爽不爽？门边传来了木凡的声音。木凡，你敢出来吗？有本事就别躲在乌龟壳里。我为什么要出来？我要弄嘎你们的话，呵呵，有的是办法。你试试。试试，你们就要试试了。木凡用空间之门射出箭雨，顿时惨叫声一片。我心念一动，王强就凭空出现。什么情况？眼前一黑再一亮，怎么就这样了？这不是你说的要试试吗？木凡，我告诉你，出发前就告诉了一个手下，我只要在约定的时间没有回去，他就会把你还拥有大量物资的消息散播出去。你现在看看大群里，是不是有许多人在讨论这件事了？木凡微微有些讶然，他摸出手机看了下，只是现在大部分人睡下了，参与的人并不多，但等到明天白天，那肯定会非常，非常热闹。我虽然落在你的手里，但你也别想偷偷享受。你觉得我要是害怕小区里的人，又为什么要给李靖发视频呢？难道我不知道李靖可能把视频截图告诉别人，这一波我是在大气层啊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你一定是在故作镇定，只是不想被我笑话。随便你怎么认为吧。木凡摇摇头，没有再理会王强，接着前往王强家解决了李靖二人。
大量业主得知我囤积大量物资，图雷和孙代计划通过断电来逼我投降。我们希望你可以配合我们，把所有物资交出来，到时候我们统一分配管理。你们怕不是还在做梦吧？木凡，我承认你的别墅就跟乌龟壳似的，从外面很难攻入，但你要知道现在最可怕的是什么。如果我们把你家的电掐了，你觉得在烤箱里可以坚持多久？我记住你了，第一个就弄死你。那我真是期待你出来弄死我。林晚秋不由就皱起了柳眉，显得很是担心。早就说过了，不用担心，一切有我。林晚秋还是愁眉不展，他该烧的时候烧，但说到正事的时候也是很有头脑的。虽然别墅用的是冰块驱热，可冰块归根结底还是需要用电制成的。电断了，把插头插上不就好了吗？宋清允四女莫不皱起了眉。放心，别墅里有发电机，能源也足够。他将目光看向隔壁的方向。18号、28号别墅是由一个变电房控制的，我这里断电了无所谓。余出彤又能这么淡定吗？你们这是在帮我把余出彤推进怀里来吗？那就先谢谢了。夜晚，一伙人来到变电房，轻易就把电给断了。晚上也50多度的高温，看你怎么睡觉。赶紧投降吧，别等手机都没电了，想投降都发不出去消息。哈哈，对了，我还等你来杀我。众老大纷纷在群里嘲讽，木凡则是在阳台上布置一下，搞了个晚餐。隔壁的余初彤皱眉，给木凡发去语音通话。为什么停电了？是不是跟你有关系？没错，有人要逼我走出去投降，便把变电房的闸都给拉了。余初彤气得胸口发抖。你有什么计划？不会就这么等死吧？你如果愿意过来，我不介意收留你。你看我这里可凉快着呢，吃火锅都不嫌热。你们的冰块难道用不完吗？不管你们有多少冰块，断电之后不出几个小时就会全部融化。木凡，希望你那时候还能这么乐观。余初彤气呼呼地回了屋。次日早上，图雷发来信息。哎，我昨天等了你一个晚上，你怎么没有来呀？我对男人没兴趣。你现在也就嘴巴可以硬一下了，只是你还能够硬多久？太阳可是升起来了，温度又高了。木凡，你能熬多久？熬到正常老死吧。这个图雷嘴那么臭，肯定是要弄死的。回到一楼，宋清允红着脸走了过来。那个，我的亲戚走了。木凡自然大喜，拉着就往二楼跑。夜晚我们依旧在阳台烧烤，余初彤连忙给木凡发去了语音通话。你怎么还会有冰块？冰柜里有啊，就拿出来了。我可是搬空了两级冰山，如果只是这么使用的话，保守估计也能用过1亿年吧。余初彤十分抓狂，而孙代也发来了消息。木凡，准备投降了吗？木凡就随手拍了一张照给他。你们居然还有心情吃烧烧？没有空调，你们那的室温至少50度，再生个火炉，你们特么是脑子有病吧？看你还能再嘴硬几天。半夜他悄然起身前去图雷的家，只见他在躺着睡觉，我上去直接嘎了，便回去睡大觉了。次日孙代那边鸡飞狗跳，因为图雷失踪了。如果不是木凡干的，图雷为什么会失踪呢？有没有可能是图雷的手下干的？众人一想都是点头。都2天了还是没有让木凡就范，我那些手下已经失去耐心了，只能上大招了，放火烧。夜晚熊熊火焰燃烧起来，木凡就用空间之门补充新冰块，别墅中的温度便立刻稳定了下来。余初彤也发来的视频。我要被你害死了，木凡，你要记住，你欠我一条命。他好端端的招谁惹谁了？可他家也跟着停电，关键是孙代他们放火烧28号别墅，但他的别墅是挨着的，哪怕没有直接烧着，但温度也在跟着升高。我不想这么死。余初彤哭了起来。现在你愿意过来了吗？跟你一起死吗？他突然顿住，因为他看到木凡无比从容，哪有一丝狼狈相。怎么可能？我不是说过，我可是有大量冰块。邻居全副武装跑向我家，一进门却脱了个精光，只因天气异常炎热，而我收集了两级冰山，并将室内温度控制在了25度。女人便前来投靠我。你先去洗澡，身上的味有点大。你居然用珍贵的清水洗澡？你不洗，我还嫌弃呢，一身的臭味。余初彤前往浴室，而我也跟了上去。你跟着我，你想做什么？这是我家，我当然得看着你，万一你偷东西怎么办？余初彤想要发怒，却又无奈的放弃。都进了这里，他还能保留什么骄傲？而另一边各业主却备受煎熬。木凡还是没有投降，会不会已经嘎了？孙代便在大业主群发了一条消息，艾特木凡死了没有。没过一会，木凡就发了张照片，正是他与六女一起吃饭的画面。看到后，一众老大都想骂娘，然后则是绝望。难道他家里有发电机？应该是了，不然现在怎么制造冰块？那怎么办？我们难道要跟他耗到把发电机的能源用完？一众人都是皱眉。算了吧，我们不能再跟他耗下去了，我们还是把精力放在搜集物资上，跟木凡纠缠只是在内耗。已经跟他耗了2天，这就放弃吗？孙老大，2天没能拿下木凡，我不知道你那边什么情况，可我的手下快要造反了。你们都想放弃，你们放弃，我可不会放弃。不过筹划我先说在前面，我要是得到了木凡的物资，你们一个也别想分享。众老大都只是笑笑，然后给木凡发去信息。虽然说的话不一样，但意思却千篇一律，就是我们今后不针对你了，以后井水不犯河水。夜晚突然整个小区的灯全部灭顶，只有木凡的别墅却依然明亮。顿时所有人都聚到了车库，木凡七人正在吃晚饭，自然也被惊动了。外面电停了，基站也无法工作，哪怕手机还有电，但除非是卫星电话，否则休想打电话发消息。好了，
现在大家手里的手机都成了摆设，也就可以拍拍照，看看之前存的小视频了。六女都是瑟瑟发抖，你们怕什么？不是还有我吗？活下去是需要物资的，但别墅就那么大点，你能够存储多少？木凡笑了笑，白天还在想，得等网络断了之后才让六女知道自己一些秘密。没想到的是，这一晚上都没有过去呢，电就断了，网络自然也没了。你们不是好奇我有多少物资吗？在两极冰山突然消失后，也不知道是地球磁场变化产生的影响，还是其他，我获得了一种能力。说罢，他伸手一按，面前立刻多了一些食物。我多了一个空间仓库，很大。而我发现两极冰山消失后，有预感可能会有大灾发生，于是我就开始改造别墅，打造安全屋。另一方面，我还大量囤积物资。宋清与六女先是震惊，然后他们的脸上渐渐露出了喜色。我现在只想你狠狠地占有你。夜晚时分，外面还在车库吵个不停，木凡不耐烦了，果断开启电网，几人直接被电得哇哇叫。众人见强行破门不成，便都回去了。木凡的手机突然传来了报警声，他拿起一看，地下室的入口处有人。有何贵干？木凡，何不出来叙一叙？我是孙代，出来叙叙就免了，有屁快放。俗话说，没有永恒的敌人，只有永恒的利益。你手里有物资，我手里有人，我们两个合作，可以将整个小区占为己有。你不是喜欢女人吗？巧的是，我喜欢的是男人，我们并没有冲突。孙代，你还真是个狠人，之前别人都放弃了，只有你还派人过来放火。怎么，四个手下被我干掉，把你吓着了，跑来这跟我谈合作了？我说了，没有永远的敌人。免了，我这个人气量小，只要做过一次敌人，那就永远是敌人。我原本还给你准备了一份礼物，可惜。一个妹纸便被推了过来，充满了憔悴和恐惧，但依然可以看出她是个表替服的大妹。哎，这就是我给你准备的礼物，原本我们合作，她给你，老公给我，多有意思，可惜。她伸手在妹纸的脖子上一抹就离开了。如此对待尤物令我大怒，我用一空间将无数箭射了出去，接着来到了阳台。既然已经把孙丹拿下，剩下的那些势力头头是不是也应该好好惩罚一下？我拿出一个喇叭道，各位亲爱的邻居，现在悬赏几个人，只要将这几个人拿下，不管是活的还是嘎的，带到我这里来，每个人可以换五箱水、五斤肉和五十斤大米。现在我宣读这些人的名字，大家一定要记住哦。冯丽丽、陈有龙、秦城、赵继虎，今天晚上有的热闹了。这些人断我们的电，还放火烧，要是我们真被逼了出去，第一，物资肯定要被他们抢光，第二，我们这几个妹纸会是什么后果？我们肯定要成为公共用品，而木凡铁定会被活活打嘎。之前我过来的时候都差点被人抓了，现在的人真的太坏了。那我们就等着看热闹吧。没一会，只见是五个大男人压着一个人来到了地下室。这是你要的陈有龙？那人掏出了一张身份证，高高举起，让监控可以拍得清楚。行，你们先退出去，我准备好给你们的报酬，到时候你们把人推过来，我们进行交换。次日，整个小区二十多个老大都给我扔进了空间里，只差两个赵继虎和冯丽丽。赵继虎没有被送过来，是因为他带领他们楼栋的人几乎每晚都出去寻找物资，已经拥有了极大的威望。冯丽丽身边有八个男人愿意为他拼命，所以其他人根本无法下手。没关系，悬赏动不了他们，那我就自己来。男子强行驶入小区，因其拥有大量的武器和人员，很快用武力将小区的居民控制住，并将男女进行了分类。男的全部区一号到五号楼住，女的区十号到十五号楼，任何人在任何时候都不能关门，否则。韩正元把小区里的女人分为两批，相对年轻漂亮的女人住进了十号楼，将小区居民押走后，除了十号楼的人，其他人全部弄死，免得他们浪费食物和水。明白了，大哥。突然两名小弟跑了过来，有一幢别墅的门怎么也砸不开。爹，今天先不管了，兄弟们都辛苦了，留两个人放哨，大家一起去十号楼好好爽一爽。回到石洞，冯丽丽一见韩正元过来，她不但配合，还非常主动和热情，让韩正元获得了极大的享受。我只在大哥你面前才会这么烧。这小区的别墅里住着什么人你知道吗？别墅的主人叫木凡，把别墅改造的跟个钢铁堡垒似的，而且他还有大量的物资。对了，还收了六个美女。他把木凡这些天的所作所为说了一遍，当然只限于他所知道的。冯丽丽翻出之前木凡发在群里的照片，里面有他和余初同六女的合照。是真特么漂亮，在我这头狮子面前什么乌龟壳都给你咬穿了。哥，攻破别墅之后可以让我嘎木凡吗？你敢下手？那混蛋悬赏要我的命，老娘恨不得将他碎尸万段。而我早已在地下车库也加装了几个红外摄像头，立刻就看到韩正元一行人在车库到处撒机油。我出门直接开枪引爆，空间之门则放在一旁吸收能量，接着乱枪扫射来到地下车库。真没想到你居然有这么强的火力。我是韩正元，木凡，我们谈谈。行啊，谈谈。你跟着我，我让你当二把手，怎么样？为什么不是我当老大呢？行啊，我们较量一下，你要是赢了我，你就是老大。好，你来我这里，我和你一对一。我已经答应你一对一了，单挑的地点当然得由我来定，总不能什么便宜都让你占了吧。来我住的地方。没问题，你住哪？
石东202，木凡，我可是很有诚意的。现在这世道乱了，有实力的人可以获得一切。你一个人能够压制我们这么多人，我可是非常欣赏你。我也很欣赏你，不过我更欣赏你的脑袋。我用10箱水、10斤水果、10斤肉、100斤大米，悬赏韩正远的人头。谁要是可以拿来，奖励立刻奉上。我已经兑现了那么多次奖励，信誉如何？你们都可以去打听打听。韩正远的脸一下子就沉了下去，当然是他的手下，其他的越狱者跟小区里这些弱鸡有什么好说的？这是赤裸裸的阳谋。木凡，你他妈想玩？好，老子玩死你！算了，不陪你们浪费劲，我要回去吃饭了。哦，还有6个美女正等着我去宠幸，各位，失陪了。他直接一个瞬移进了别墅。韩正元当然不敢轻易相信木凡真得离开了，等了一会儿众人才过来，地上至少挂了5个。韩正元的脸色当然难看死了。先撤退。说出这句话等于是宣布了这次行动的失败，而武辉的嘴角不禁勾起了一抹冷笑。现在好了，韩正元指挥失策，这自然会极大的打击他的形象和威望，那么我想要夺权的难度自然就大降了。核实木凡的话，一旦确定悬赏的含金量，我就可以暗中联合其他人把韩正元推下大哥的宝座。所有人撤退，回到了10号楼。现在真特么后悔，就因为对付木凡，结果把一个个好端端的团队变成的四处漏风，随时面临着内乱的危险，这叫什么事啊？老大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他杀了我们三个兄弟，耗子、三炮也快不行了，难道就这么算了？武辉则是装死，心中冷笑。你不是脑子灵活吗？你来想办法吧。当然不会算了，那木凡也只是一个人而已，之前那一招不管用，我们就换一个办法。那家伙把别墅改造的火烧不勤，倒立不坏，我们找到他家的排气口往里面灌烟，我不信他还能在里面待得住。顿时众手下都是眼睛一亮。武辉，你带几个兄弟去找出别墅的通风口，然后拿根管子接上去给他通通气。武辉心中当然不爽，通风口肯定在室外，那么白天要顶着高温甚至杀死人的射线，晚上则有酸雨，哪一样不是危险无比？没事，去找这个小区的人，让他们干好了。行，我这就去办。韩正元脸上带着笑容，心中则是冷笑，看来他需要换一个二当家了。孙丽丽就迎了上来。把木凡拿下了吗？一个大笔斗便飞了过来。问什么问，别忘了你的身份，你只是一个玩物而已。韩正元正要有所行动。老大，管子接好了。孙丽丽跟我走，让你看看老子是怎么让木凡那混蛋乖乖投降的。来到了18号别墅之中，只见一根管子从28号别墅一楼的墙上连了过来。点火送烟，别给那家伙有准备的时间。于是他们立刻开始生火。韩正元冷笑，这次一定要让木凡狼狈无比的跑出来投降，重塑他在小弟们心中的权威。到时候武辉还敢有什么异心吗？因为一楼在放火太热，他们就去了3楼，只见木凡等一男6女正在吃火锅。卧槽，这几个真正点，怎么妹纸全部便宜这家伙了？韩正元一伙人当然气炸，只见烟雾的效果一点用都没有。没想到啊，你们还挺团结的，现在还没有把韩正元崩了。我这里那么多吃的喝的，看来只能我自己享受了。武辉明显露出了异动之色，他不由得拿枪对准韩正元，可惜他开枪的速度慢了，非要找死。哎呦，火气那么大，居然把自己人都给杀了。韩正元，不必这么让着我吧。韩正元一挥手，走。女子伙同男人算计我，却以失败告终。而夜晚我一路干到他们的房间，趁着他们还在睡觉，我将男人的枪进行改造，随后惊动他们。韩正元和孙丽丽看到我同时惊呼，不是说好了今天晚上要单挑的吗？不过你还真是玩不起，不在你说的房间里面啊。以下有两个放哨的，而木凡又不可能知道他在这一层，那肯定是一层接着一层搜索上来的，怎么会一个人都没有惊动呢？他不由用余光瞥了一下孙丽丽，不会是这女人偷偷和木凡有联系，通知了木凡自己睡在这一层，也是他帮木凡开的门吧？无论木凡有什么阴谋，被他用枪指着，那他至少不会输。木凡，你还真是胆大包天，居然敢摸到这里来，我很好奇，你不怕死吗？你弄得死我吗？韩正元离孙丽丽远一点。枪在我手里，你除了求饶又能做什么？跪下。你确定这把枪可以用吗？枪被动了手脚吗？他的睡眠很浅，可能发生木凡在身边对枪做手脚，他却一直呼呼大睡的事情吗？而且木凡既然都已经拿到了枪，为什么还要多此一举？对枪做什么手脚？直接崩了他，又或是用枪对着他不更好更简单吗？不说就算了，送你上路。他果断扣下扳机，只见喷出来的彩带。我的枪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我他妈晕啊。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，我是不是应该唱一首生日快乐？他刚才把手枪改造了一下。你什么时候把我的枪调包的？木凡微微一笑，空间之门直接对他脸上，四支箭凭空射出。孙丽丽则是瑟瑟发抖。靓仔不要嘎我，靓仔不要嘎我，我什么都愿意为你做。恶心。送出一颗子弹让他脸上翻，接着收拾整栋嘎的人全扔在了10号楼的一楼，并留下大字，多行不义必自毙，白眉大侠收工回家睡觉。次日整个10号楼都轰动了，这些人就好奇起来。白眉大侠是谁？这人也太恐怖了，
一夜就把韩正元这帮人全部干掉了。会不会是木凡？怎么可能，这个人无比自私，只会独闪其神。对了，他一个人住在别墅里，吃好喝好，还能玩那美女，他会有这样的好心？而且晚上他肯定搂着女人睡觉呢。太多人持反对意见了。这时一个男人站了出来。好了，为了不让你们继续瞎猜，我承认了，白眉大侠就是我。昨天晚上我趁这帮人不注意，一个接着一个将他们杀掉了。好多女人立刻点头认同，这个男人叫吴墨风，他当然是乱说的，可看到这些女人看向自己的目光时，他就知道这事稳了。木凡不是悬赏韩正元的命吗？我们拿他的尸体去要奖赏。他打铁趁热，转移大家的视线，等时间一长，他就坐实了白眉大侠的身份。听到这话，众人都是欢呼起来。木凡为韩正元的命开出了是香水、十斤水果、十斤肉，还有100斤大米的悬赏，放现在，这绝对是无比惊人的巨款。一众人抬着韩正元就去了地下车库，而我则被手机的报警声打断了。你们做什么？你不是悬赏这人的命吗？他现在被我杀了，你该兑现承诺了。木凡一愣，这人脸皮真厚，居然冒险他人的功劳。人是你杀的吗？韩正元是被四根箭射穿了四肢，你会射箭？我当然会了。行，你把弓箭拿来，对着尸体再来上几箭，我就给你兑奖。木凡，你是不是想要赖账？我可是主办方，一切权利的解释归我所有。再说了，我只是让你证明一下是不是得奖的本人，这不是我这个主办方应尽的职责，总不能让人冒领了吧。箭我用完了，弓箭也被扔了，复现不了。没有证据说明是你杀的，抱歉，你兑不了奖。吴诺峰自是破口大破，在他蛊惑之下，其他人也对木凡口吐芬芳。这做人啊，一定要有最最基本的良心，不能被狗吃了。你们过来冒领奖励，岂不是对真正的英雄的伤害？一群男人不知道反抗，一群女人则是沦为坤，现在被解救了，也不感谢一下人家，就跑过来冒领不属于你们的东西，真特么不是东西。他骂爽了，就关掉手机。这混蛋果然耍赖不认账了，先回去。一众人回去，吴墨风就拉上一票精壮的男人商量起来。大家先听我说两句，因为这帮歹徒的关系，我们死了太多人，尤其是女同胞，只剩下100多个了，有太多人的老婆被杀，但大家都是人，是人就会有需求，所以我宣布，所有女人还是住在十号楼，任何时候都不许关门。屠龙的少年终成恶龙，吴墨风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只是现在妹纸太少了，资源共享一下罢了。他走过去，一把就将这妹纸扛了回去，随后便掀起了一番大战。当这些男人发泄完兽欲后，便聚到一起商量起来。峰哥，我们的粮食和净水都不多了，得赶紧想办法解决。如果能够攻击木凡那座别墅就好了，不过我就想不通了，他那间别墅就那么点地方，怎么可以放得下那么多的物资？大概是把地下室全部做成储存室了吧。这王八蛋太不守信用了，明明是我们峰哥把韩正元干掉了，他居然耍赖。说这些都没用，木凡不可能给我们物资，我们也攻不进去，只能另想办法。什么办法？既然那帮歹徒可以来我们小区，我们就不能去别的地方吗？可这钱赵吉虎说了，附近的便利店已经被搜刮干净了，我们需要去很远的地方才能找到物资，但昨天车库大爆炸，基本上没有车可以用了。不能骑车就用走，不出去找物资只有等死，你们想死吗？他只发号施令，却让别人去冒险，这自然就让抽到签的人不满了。可现在轮到要去搜集物资了，顿时就裂痕分生。男子一回到家，便被四人架起来了起来，然后嘎了。而四人面面相觑，本以为会难以对付，不料却异常轻松。他应该不是白眉大侠，我们都被他骗了。管他呢，反正他已经嘎了，我们就是老大。木凡昨天在十号洞行动的时候，也在许多房间放下了窃听器，得知了吴墨风嘎了的消息。可这四人却也没有当上老大，男人们四分五裂，又变成了八个势力，而女人则被当作财富瓜分。这时手机传来了报警声，只见地下室的门口站着一个男人。谁？干什么？我叫黄宪，有重要的消息。说详细一点，我没时间浪费在你的身上。我以前是政府工程的承包商，负责修建立了一处地下庇护所。木凡用手机遥控打开了门。我得确保你身上没有能够威胁到我的武器。当黄宪走到一楼时，便看到木凡坐在沙发上，手里拿着一瓶可乐正喝着。能给我喝一口吗？先说庇护所的事情。华国在5年前就立项，悄悄地开始修建地下庇护所。据我得到的一些内幕消息，这是为了万一爆发 S3 赛季准备的。庇护所共有4层，分别是生活区、休闲区、养殖区和种植园，采用的乃是全自动管理模式，人工智能会干所有的活，养鸡、喂猪、给庄稼灌水，而里面存储的能源和清水足够1000人生活半年。黄宪终于透露了一些庇护所的秘密，详细描述一下。黄宪咂着嘴，目光盯着那罐冰镇可乐。木凡把可乐给了过去。庇护所最高的容纳人数为1000人，里面当然有发电机，还有足够维持整个庇护所运行半年的能源，再加上其他的物资储备，如果只是住进去10几20人，食物和净水是完全可以支撑几十年的，各种娱乐设施应有尽有。庇护所在地下60米处，那是光线到达不到的地方，绝对的恒温。现在最可怕的就是太阳光还有酸雨，而去了那里之后，这两样都不必担心。木凡也有些动心，他现在一拍二响，导弹了，对着他的别墅来一发，他应该不及反应，直接就被带走了。见木凡颇有心动之色，黄宪赶紧打铁趁热。这个庇护所原本是打算在5月9号交付的，结果天灾突然就来了，现在庇护所肯定空无一人，我们只要去了，那庇护所就是我们的了。这个庇护所又不是只有你知道，说不定现在已经被人占了。
不可能，我是这个项目的承包商，既然工程还没有正式交付，那进入庇护所的权限就还在我的手里。不瞒你说，去庇护所要乘坐电梯，而要进电梯就先要打开门，而打开门的钥匙在我手里，你答应我的条件，我就带你过去，也只有到了那里，我才会拿出钥匙。你有什么条件？第一，我需要在庇护所拥有一套房子，而且是甲级的。可以，没问题。第二，我还要女人。美女，你得负责给我弄一个。我不会打你现在身边几个女人的主意，但你必须至少给我弄一个。只要你带我去到庇护所，这些美女随便你挑。这样看来，只挑一个可不够，以后如果有投奔庇护所的女人，我们得共享。呵，你未免也太贪心了。我给你一个选择，你告诉我庇护所的位置，我确认那真实存在之后，你把钥匙给我，我给一定数量的物资。不行，那就算了，请吧。黄宪当然不死心，更加不能接受这个结果。木凡，你再考虑一下，那可是庇护所。那又如何？我住的地方，那肯定只能有我的女人，她随时会做一些羞羞的事情，还住个外人，怎么可能？而且我住在居民区，正常怎么可能被导弹轰呢？想通了就过来跟我谈谈，否则你就在这里热死饿死渴死吧。木凡把黄宪丢出了门，黄宪被推出了门，没办法，他自己怎么去庇护所？根本没有交通工具。木凡不同，这家伙本事大得很。当太阳快要升起时，只见一辆学校的巴士猛地冲进了小区，向着地下车库的入口撞了过去。而我迷迷糊糊醒来，听到了枪声。怎么还有枪？他索性起床了，跑到阳台上去张望，却见隔壁阳台上居然出现了人。你是木凡？傅林。真是你，我是傅林。真没想到我们居然会在这样的场合下相见。傅林，他是谁？高温末世，高中同学竟逃到隔壁避难，还带了三个高傲姐和一个公子哥。这回人不仅高傲，还想让我当他们的牛马。木凡，我们都一夜没有吃喝了，你找找，给我们弄点吃的喝的。放心，我们会用高价收的。说着，他的脸上也浮起了一抹不耐烦之色。老子跟你说了那么多，你他妈怎么还是没有动？老同学，你既然知道末世来了，这个世界已经变成了一团糟，你眼中曾经的权贵已经跌落进泥淖之中，钱有个屁用。傅林当然不信，舔父舔权已经深入他的骨髓。木凡，别说这些，看在同学异常的份上，你现在给我们食物和水，以后高少的人过来救我们，我们可以将你一起带上。高石海露出一抹冷笑，你凭什么替我做决定？高少，我们现在毕竟没吃的喝的，算是有求于人，而且以高家的财大气粗，哪怕多养一个人都没有关系，关键是不能让你在这时渴着饿着，不是吗？行吧，只要这几天把我伺候好了，我就带他回家里。有了高世海的承诺，他当然就可以和木凡好好谈判了。木凡，正因为现在这时局太乱，我们才需要抱紧大腿呀。高家何等豪门，而且一直有防患灾难的意识，家里可是囤积了大量的物资，你在这里只能苟且一时，只有去了高家，你才能一直活下去。食物和水我还真有，不过我只对美女有兴趣。什么意思？傅林先是一愣，他不由看了眼老婆、大姨子还有杨妞，然后就呲起牙来。你还真是敢啊。高世海一把就把傅林给拉到了身后去。你别给脸不要脸，快去拿吃的喝的来，我又饿又渴。见高世海生气，傅林连忙向木凡道，老同学，高少都发怒了，你赶紧去拿食物和水来，并给高少赔个不是。得跪下来，我可不习惯跟人平视说话。木凡没有理这个富二代，而是向徐玉他们道，我欢迎美女和我做交易，一次给一块面包和一瓶水。高世海抱起了粗口，你特么的，你找死是吧？小爷要弄死你。他向着赵国富吩咐道，你给我弄死他，弄死他。只剩下一颗紫檀了，如果浪费在这个人的身上，如果还有人闯进来，一旦不怕威胁，我就保护不了你们。高世海哼了一声，等家里派来的搜救人员到达，就让他们弄死木凡，还要把小区里那些暴民也一并收拾了。木凡，吃饭了。这时于初同走了过来，高世海突然叫道，嫂子。你是高家老二？没错，我是高世海。嫂子，你怎么会和他在一起？于家的实力可不弱于高家，甚至还要稍强一些，而两家也结成了联姻，便是于初同下嫁给他的哥哥高凌天。高世海立刻目露凶光，你特么敢给我们高家戴绿帽子？我和你哥哥并没有结婚，你别叫我嫂子。而且现在发生了天灾，曾经的婚约自然作废，从此各过各的。嫂子，你和我哥的婚姻可是由我们两家共同宣布的，别说海都市了，就是放眼全国也有不少人知道。你现在悔婚，这不是在打我们高家的脸？于初同懒得与他废话，向木凡道，你不下来吃饭吗？帮我拿上来，你们又渴又饿。那正好，我吃喝给你们看。不一会，柳如燕他们便带着早饭上来了，十分的丰盛，强烈的灼热感让他们差点控制不住，要直接从阳台上跳过去。欢迎来做交易，现在就不奉陪了。六女不由感慨起这个世界之小，家里是不是又要添人了？那三个女人还没有资格住进来，顶多就是耍耍。避让另一边，高世海暴跳如雷，向赵国父道，你给我去隔壁崩了那个混蛋。第一，唯一的子弹花在此人的身上是否值得？第二，你们有没有想过，这小区里的人那么穷凶极恶，为什么没把木凡打劫了呢？他有那么多的物资，而且一个屋子里居然有六个美女，换了谁能不觊觎？可他还是好端端的，这不诡异吗？听他这么分析，傅林等人都是一惊。傅林，你这个同学是个怎么样的人？家境普通，学习成绩也很普通，如果不是命好，生在海都市，他连考上本科都够呛。赵国富想了想，
我去问一下这小区的人，你们锁好门吗？不用担心，我去就回。半个小时都不到，他就回来了。怎么样？你们可千万不要小看了穆凡。他把打探到的情况说了出来。只要那穆凡不来招惹我们，我们也万万不要去招惹他。我怀疑穆凡就是那个白眉大侠。听到他这么说，众人都仿佛戳破的气球，变得有气无力。突然，一道念头划过徐家姐妹和杨妞的脑海，他们倒是可以从穆凡那里得到食物和水，可是他们又愿意吗？邻居得知我存有大量物资，为了讨好我，竟然带着老婆和小姨子过来与我商议。你进来，其他人得在外面等着。傅林进来后，穆凡，这里好凉快。有事？穆凡，你是不是不知道高家有多么恐怖？人家可是拥有一个市值达到几百亿的公司，拥有这样一个庞然大物，高家的能量之大绝对超乎你的想象。然后呢？还什么然后？你赶紧向高少去道歉，他想要什么你就给他什么，不要说我是在欺负你，相反我是在救你的命啊。你看起来聪明，其实是个蠢货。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，你居然还想着拍一个富二代的马屁，看看他都把跟高世海同等级的余出童给睡了，你这个人怎那么冥顽不灵呢？傅林心中生恼，顿时恶向胆边生。他既然已经进了屋子，而且面前也只有穆凡一个人，那拿下穆凡后，这别墅岂不是归他所有？老同学，你的眼神不对啊。一巴掌抽了过去，接着又是一个大比目。不要打了，穆凡，你饶了我吧。你想做狗是你的事情，别以为人人都和你一样愿意当狗的。行，你可以滚了。穆哥，你让我留下来，以后我就给你当狗，我全都听你的。穆凡都有些震惊，他早知道这位老同学是马屁精，但能够无耻到这样的程度还是让他吃了一惊。连你老婆都没有资格住进来，更何况你。听到穆凡说连徐玉都没有资格住进来，他心头倒是一松，穆凡应该看不上他老婆，没有资格住进来不代表不能在这里来一发呀。给我麻溜的葛问。穆凡把傅林推了出去。你特么什么东西，居然敢这么对我，小瘪三罢了，得弄死你。这家伙对我很信任，不然不会开门放我进去。那么下一次我带着赵国富过来，用枪一逼，这家伙是不是就会乖乖听话了？到时候整个别墅都是我的。难得傅林在心中升起一股名为野心的东西，让他终于有了一丝男人的感觉。徐玉、徐倩，你们两个不是看不起我吗？我倒是很期待你们反过来跪舔我的样子。接着他回到隔壁，鬼鬼祟祟地把赵国富拉到一边。赵哥，我跟你商量个事。什么事？赵国富有些不耐烦地问道，他也看不起这个只会拍马屁的男人。我刚才去了隔壁，那穆凡不但有大量的物资，而且他的别墅不知道怎么搞的，居然还无比的凉爽。赵哥，我们合作把别墅抢下来怎么样？穆凡有那么好对付吗？要知道韩正元一伙人个个有枪，结果呢还不是被穆凡全部解决了。虽然穆凡并没有承认过，但直觉让赵国富认定就是穆凡干的。穆凡那小子对我根本不加提防，刚才我去敲门他直接就开了，所以等下我再去敲门，等他一开门，赵哥你就用枪指着他的脑袋，让他乖乖把别墅让出来。赵国富也确实想过上好日子，可相比之下还是自己的性命更加重要。再说吧，你还犹豫什么？穆凡也只是一个人，特么的就是运气好了点，赌球赚了点钱，有什么好怕的？这里的人都宁可跑出去冒险寻找物资，却不去打穆凡的主意。你以为就你聪明，别人都是傻子。赵国富没有再理会他，径自出门。装什么装？如果枪在他的手里，傅林的心中不由升起一个大胆的想法。没一会，赵国富就回来了。让人意外的是，他居然还带回了吃的喝的。哪来的？用枪逼小区里的人交出来的。就这么点？我也不能把他们的食物全部抢了，不然他们要是饿死了，还怎么出去找食物呢？不能涸泽而渔。徐家姐妹、杨妞等都是点头表示同意，可高世海却还在骂骂咧咧，说小区里的人那么多，死一批就死一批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赵国富的眼中闪过一道凶光，但还是忍了下去。还有一线希望，就是高家会派人过来把高神海接回去，那么我也可以沾点光，否则的话我干嘛要养着这些废物呢？顶多就是养着三个女人，偶尔可以爽爽。高世海三两下就把食物和水吃完喝完。不够吃，不够吃。高少，你吃我的。高世海劈手夺过，三两下就吃完了。我还要。傅林将老婆还剩下一半的食物送给了高世海。你特娘的是我老公，有食物不留给我吃倒也算了，居然连我省下来的半分也要拿去拍马屁，什么狗东西。他气得向着二楼的一间卧室走去。徐倩用鄙夷的目光扫了下傅林，他追上了妹妹一起回了房间。姐，我们会不会饿死？不会，可我饿得前胸贴后背了。徐倩便在他的耳边说了一句。不行，都这时候呢，你喊我什么好顾虑？三从四德，这都是什么时代的东西？可是但这和做亏有什么区别？这是两码事，而且你想就这么饿死渴死热死吗？指望傅林还是高家？就现在这条件，哪怕我们还在学校，高家的人都不一定能够找得过来，更何况我们还逃到了这里，又没办法进行联系，高家的人找得到我们吗？而且现在赵国富还肯跟我们分享食物，但再过两天他肯定会滋生别的想法。姐，这世界真的如此混乱了吗？我也想一切回到从前，当我的校长，管着几千个人，但回不去了，我们走。两女来到一楼，径直就去了地下室。你们去哪？你管得着吗？徐家姐妹很快就来到了隔壁的地下室门口，铁门打开，
徐倩毫不犹豫地走了进去，两女一进去都是第一时间惊呼，安吉尔，你怎么在这里？高温末世，三个妹纸为了得到食物竟然主动送上门，于是我抬手一挥，都去洗澡。三女都是一惊，现在末世最宝贵的就是水了，你还用来洗澡？不过对于他们来说当然是求之不得的，连忙都挤进了浴室之中，而我也跟了上去，随后便给她准备了丰盛的晚餐。吃饭吧，毕竟吃饱了才有力气。徐家姐妹三人还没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。五个小时之后，徐玉三人回到了隔壁。这么长时间，你上哪去了？我和阿姐还有安吉儿一起出去散心了。散心？这么热的天，地下室又一片漆黑，你特么跟我说散心？你是不是去了隔壁？不对，你的头发怎么好像洗过，身上还有香味？特么的，徐玉，你居然敢给我戴绿帽子！右手就扬了起来，没想到徐玉却先甩了耳光。傅林，你居然敢跟我吼，还想打我？从现在开始，我妹妹和你各走各的，从此再没有关系。你不是好奇吗？我不妨实话告诉你，刚才我们三个都去找了慕凡，也正如你猜的那样，所以我们才有澡洗，才有食物吃。徐玉不由脸一红，我们还要去戈壁，他总会知道的，还不如现在就告诉他，让他有点自知之明，别每次都问东问西的。一边傅林都听得呆掉了，这个他一直看不起的老同学。贱人，我特么弄嘎你。一旁的赵伯父毫不留情一棍子过去，让傅林领了盒饭。豁出了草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放心，我不会赶你们，下次去穆凡那的时候把刚刚发生的事情向他说一下。三女只有答应的份，然后连忙上楼。高手，你家里的人什么时候可以过来？我不知道。高世海现在再没有半点嚣张，差一点就要哭了。这个回答让我不是满意啊。不瞒你说，刚才嘎了两个人后，我突然想通了好多事。你说现在末日都降临了，你高家的权势还会管用吗？我觉得没啥用了，毕竟受不到保护的财富就如同小孩抱着金砖，随随便便就会被人抢了。之前被困在学校里影响了我的判断力，但现在你最好祈祷高家在三天内找过来，否则我可不想在这样的末世中还养着一个废物。说罢他走了出去。既然现在是末世，他手里还有枪，何必还窝在这么一座别墅里？慕凡对统治小区没兴趣，那他就不客气了。次日他便解决了八个势力的头头，成了小区新的首领。傍晚三女来到地下室。慕凡，让我们住在这吧。你们说什么刺激了？徐倩连忙把之前赵国父的所作所为说了一遍，也没忘赵国父嘱咐他们的话。这个赵国父倒是个枭雄，在赵国父看来，他帮自己保下了徐玉三女，也解决了傅林和老外，自然是卖了一个人情给自己。玩具就这么被赵国父弄大了呀，住在这是不可能的。不过你们也放心好了，赵国父不会动你们，甚至他也会约束属下，不会对你们怎么样。慕凡给了他们一些吃的，将他们打发了出去，接着去地下车库，手一抬，面前就多了一辆摩托车。在家里憋了半个多月，也该出去走一走了。目标呢，就去超市收点汽油吧。很快就来到加油站，一个男人拎着两把刀走了出来。把车留下，然后滚。作为这里的员工，你就是这么对待客人的，不怕我投诉你吗？你特么在耍我，傻子都知道现在是什么情况，你还当我是这里的工作人员，明显是故意的。他走了过来，说你是怎么过来的？你不是看到了吗？骑摩托车来的。我当然看到你是骑摩托车过来的，我是问外面明明下着酸雨，你是怎么不让酸雨滴在身上的？这你就傻了，我骑的是摩托车又不是汽车，怎么挡酸雨？不妨告诉你，我有特异功能，不怕酸雨。不对，你没有被雨打湿。很正常啊，天上下的可是酸雨，又不是普通的雨，怎么可能淋湿人？只会把人腐蚀掉，我免疫腐蚀，当然头发都没湿了。你他妈在耍我，干你呢。轮刀就要上，一过来他就凭空消失了。我直接将油罐全收，然后进了超市，就发现里面还有一个女人被绑着，长相还行，勉强够到70分。那人呢？刚才出去的那人呢？慕凡走了过去。不要杀我，我可以跟你上桌。我过去给他松了绑。我们快跑，外面那人太可怕了，他会杀了你。那人已经嘎了。嘎了？你嘎的吗？那人嘎了其他所有人，说人多只会浪费粮食，而我没有嘎，是因为长得还算漂亮，他需要发泄。他重新将目光放到女人身上，倒不是对她感兴趣，就是感觉有些眼熟。哥，你带我走吧，只要你带我走，你想对我怎么样都行。你是葛琪？咦，你怎么知道我名字？我叫慕凡，慕建国的儿子。慕凡？你连我爸的名字都不记得了？哥，你提示一下呗。短短一年多，你居然就忘了？一年半前，江淮大盗。你是穆建国的儿子，现在你还想求我带你走？一年半前，他父母因为交通事故双双离世，而制造这起车祸的便是面前这个女人。真是对不起，我补偿你。原谅你是我爸妈的事情，我要做的就是送你去见我爸妈。不要，我跟你说实话，那天开车的不是我，我只是替人顶包的。为了活命，你还真是信口雌黄。真的，那人叫吴泽涛，他喝醉了，我没有，所以发生事故后他第一时间就跑了，我真得是为他顶包的。他是你老公？不是，他是我上司。把事情原原本本全部说出来，不然我让你去外面淋个痛快。我说吴泽涛不但是我上司，而且我们两个还经常偷摸。出事那天吴泽涛喝了不少，而当时我正在给他，结果就出事了。事发之后吴泽涛就让我顶包，因为车是我的，
他威胁我，如果我不给他顶包的话，我们两人的关系就会曝光，我不但会丢了工作，而且老公也会跟我离婚，我是被逼的，实在没办法。不过是鳄鱼的眼泪，吴泽涛住在哪？九龙花园八幢808。哥，你能放了我吗？真得很对不起，想怎么都行。木凡冷笑，一手把他收进了空间，让他感受绝望的滋味。半小时之后，来到了九龙花园的地下车库，一看车库里睡了好多人，我用一空间随便抓了个人，到一楼把那人丢了出去，他直接被疼醒。我问你答，明白没有？那人却没有好好配合，而是很嚣张地道：我们不是已经达成了停火协议了，你们居然还半夜偷袭，这是又想开战吗？木凡懒得废话，直接大笔兜，那人痛得眼泪都飙了出来。我问你答，明白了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你们小区现在是什么情况？我叫郑俊，你不是我们小区的吗？我们小区现在分成两派，一派以曹飞扬为首，另一派就是以我们吴泽涛吴老大为首。前些时日我们两边为了女人和食物打得不可开交，现在达成了停火协议，各分一半区域，绝不会进入另一边的地盘。你们有多少人？200多，具体数字我真不知道，每天都有人嘎，不可能去统计的。你们有枪吗？怎么可能，我们要有枪的话早就被曹飞扬他们打成孙子了。木凡取出一瓶水，想要吗？他连忙点头，去把吴泽涛叫过来，这瓶水就是你的了。于是他黑灯瞎火地摸了回去。老大，老大。哈，大半夜的鬼叫什么？老大，刚才有个人把我掳走了，还揍了我一顿。啪，一记耳光就抽在了他的脸上。你他妈是在做梦吗？郑俊往身上看，伤没了。不远处，木凡淡淡一笑，他又把郑俊收进了一空间，将对方的伤治好。等风平浪静，渐渐打呼声又四起时，木凡就走了出去，很快就来到了吴泽涛的身边，伸手一按，吴泽涛便原地消失了。我前往加油站收集食用油，却遭到人阻拦，而我直接将他打了，还解救了一个女人。此人竟是杀父仇人，从他口中还得知了事件真正的主谋。我根据地址找到了他，并将他收入空间，随即找了一个地方扔了出来。你是谁？木凡面无表情，只是一刀过去。只有我问你的份，没有你问我的资格，懂了吗？有话好好说，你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。木凡又是一刀过去。前年11月份，你是不是酒后驾驶撞死了一对夫妇，还让葛琪让你顶包了？吴泽涛的眼珠子就转了起来，他心中猛地一紧。没有，绝对没有。木凡哼了一声，又是一刀捅了过去。你否认也没用，我认定是你，那就是你。现在可是末世，我还需要讲什么证据吗？我说，我确实撞嘎了两个人，因为当时我喝了酒，嘎人是要牢里蹲的，只好让葛琪帮我顶包。我给你一个机会，只要你说出被你撞死的两个人叫什么，我就不嘎你。吴泽涛一愣，赶紧绞尽脑汁的想，木凡就是一刀捅了过去。可惜啊，我爸妈连求你给个机会都不可能，就被你撞死了。原来你是他们的儿子，我才一条命，却杀了两个，已经赚到一个了。你杀了我吧，哈哈，老子不亏。你不会死的那么简单，今天你可以把所有的酷刑都体验一遍，我要打你100遍。木凡对着吴泽涛一刀刀扎过去，意识都模糊了。木凡伸手一按，将吴泽涛收进了一空间，然后又将他丢了出来。可就在这么一按一丢之间，吴泽涛身上的伤已经不翼而飞了。打？怎么可能？说了要让你把所有酷刑受一遍，死100次的。4个小时之后，木凡才终于把吴泽涛嘎了，接着便回了家。他看向隔壁，只见一个男人正站在阳台的窗边。木凡，终于和你说上话了。有事吗？没什么重要的事情，只是有些话得和你说清楚。亲，我猜你对统治这个小区没兴趣吧？没。我猜也是，所以我把这个小区接手了，现在所有人都归我管。不过毕竟你是地主，我怎么也得和你通个气，知会一声。行，我知道了。我会约束手下，这3间别墅为禁区，不会踏足一步。木凡，你很神秘，也很神奇，我不想与你为敌，希望我们可以井水不犯河水，和睦相处。我这个人最爱好和平啊。是是是，你最爱和平，所以你把左家3人都关了笼子，还逼疯了你的前女友，还有小区之前那些头头，不是被你悬赏杀了，就是神秘失踪，99%就是你干的。那最好了，有什么事可以随时来找我。赵国富回到大本营。老大，我们每天只能弄回来这么一丢丢的物资，兄弟们都吃不饱喝不够，可咱们在你的带领下，现在可说是空前团结，实力无比强大。更何况老大你还有枪。老大，我们为什么不把木凡干掉，抢了他的别墅，玩他的妹纸？其他人莫不微微点头，露出异动之色，也同时看向了赵国富。然而一鱼便飞了过去，直接嘎了。以后谁再敢说类似的话，先想想这个人的下场。赵国富看向高世海。高手，还有2天了。木凡家中，我好好的看书，为什么你非让我坐你的腿上？坐我身上不比坐椅子上舒服吗？木凡正要继续，却被手机的报警声打断。地下室门口站着的正是黄线。保持好状态，我马上回来。木凡把黄线放了进来。木凡，我可以不要庇护所的房间，不过你这套别墅得留给我，而且屋子也要全部留下来。你好大的胃口，要知道你只是提供一个消息罢了，就想要一套别墅，还要全部的物资，关键是你这个消息并不是独家的，而且
你还可以把这条消息卖给别人，给我制造麻烦。你先把庇护所的位置告诉我，我得去确认真伪，然后在我决定搬过去的时候，你把钥匙给我，我把别墅给你，公平吧？黄宪想了想，确实，慕凡如果没有得到确认的话，会头脑一热就放弃别墅找过去吗？行，我把位置告诉你，不过你没有钥匙根本进不了庇护所，因为要进庇护所就得坐电梯，而想要进电梯就也需要对应的密码。不过他不知道，等慕凡信心满满的跑过去，结果却被密码挡了下来，他得有多么绝望，可惜了那六个美人。黄宪不由心跳加快了几个频率，但下一刻他就被慕凡赶出了别墅。这家伙肯定隐瞒了什么关键信息，打算引我，不过他可不知道我能够瞬移，足以穿过五米厚的墙，只要知道庇护所的位置，难道还能阻挡我？确认庇护所的位置后，就请你上路吧。从男人口中得知末世还存在一处庇护所，而我根据信息来到一处电梯，却有一个密码框跳了出来。黄宪可没有提这个，老黄，看来你真是活腻了。不过黄宪也是命不好，如果他能够再沉得住气一点，那可能再过几天雨就要停下，到时候他完全可以自己跑过来。慕凡把自己收进了异空间，利用瞬移就来到了一个巨大的地下庇护所中，而且里面的装修更好，让他啧啧不已。这里可是能够容纳千人的，我开个千人后宫团，开玩笑，我的体能哪怕是人类巅峰的，但毕竟也不是铁妖精神，一千个真太多了。了解一番，我便回了别墅。次日一大清早，黄宪就来敲门了。怎么样，你昨天去找庇护所了吗？他现在特期待慕凡去证实庇护所的消息，那么两人就可以完成交易。他真是太想拥有这座别墅，更期待慕凡进入庇护所，却被电梯密码挡住，不得不重新回来找自己。现在出去一趟又不是以前去逛街，需要做太多的准备了，怎么可能说走就走？没去啊，那给我来点喝的。你我之间又没有完成交易，你不觉得老是从我这里拿东西过分吗？还想要喝的？黄宪一愣，我们不是合作愉快吗？再说了，我真没有骗你，庇护所真有大量物资，你用这幢别墅跟我换其实是大赚。既然这栋别墅以后就是我的，先带我喝一瓶可乐不过分吧？我还没有证实庇护所的真伪，万一你骗我呢？慕凡把黄宪请了出去。今天晚上如果酸雨停了，我倒是挺期待你去找庇护所的，到时候发现自己的钥匙不管用，脸上又是怎样的表情呢？回到一楼时，宋清允他们已经准备好了早餐，徐玉三人在阳台等我，见我没有现身就只好过来敲门，我没打算理会。买家没有现身，只能亲自上门卖报了。臭男人，支着碗里的还在想着锅里的。过些天打算给你们一个惊喜。隔壁徐玉三女，今天晚上好热，前天晚上开始就热了，只是今天更热。这么热晚上还怎么睡觉？太困了自然就会睡着了，如果可以住在慕凡那就好了。听到这话，徐倩和杨妞也莫不露出向往之色，虽然他们只进过地下室，可即使是地下室也凉爽一人，更何况还能洗澡吗？臭男人，耍了我们还不让我们睡在那里，男人都是大猪蹄子。半夜时分，一群人进入了启东城。老大，从车辆的痕迹来看，学校那帮人最后是进了这个小区。金月则点点头，先抓些人问问情况。没多久他们就抓来了两个人。大哥们不要杀我，我跟你们混。你们知道一个叫赵国富的人吗？随后枪声四起，次日宋清允六女起床后便纷纷说起了昨晚的枪声。真的也在打枪啊，我还以为自己是在做梦呢。这个小区里怎么突然又有枪了，而且还不少。慕凡来到阳台，指徐玉三女都是望眼欲穿。怎么了？你没有听到半夜的枪声还有惨叫声吗？慕凡，求求你让我们住到你那里去，无论你要对我们怎么样，我们都答应你。不用担心，要是有歹人来了我会处理。你怎么处理？你在隔壁啊？没过多久他就听到了三女的尖叫声。我前往隔壁开启空间之门，两颗子弹射出，分别射向那两个男人。我提着其中一个男的走向隔壁。我要审一下这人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来到地下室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严烨。你们老大叫什么？为什么要来这里？我们老大叫金月泽，他要找一个叫赵国富的人。之前是不是你们攻入一个外国语学校，逼得赵国富他们逃跑的？你怎么知道的？这一刻他差点认为慕凡就是赵国富。那你们找到赵国富了吗？没有。在慕凡的逼问下，他一五一十说得清楚，昨天他们开始寻找赵国富，但很快就把其他人惊醒了，于是就爆发了战斗，把小区里的人都镇压住了，但赵国富却趁这个机会逃走了。他们两个找到了隔壁别墅，没找到赵国富却发现了三个美女，本来打算结果还没有怎么样就一死一伤。慕凡随手把严烨扔进了异空间。金月泽找赵国富干嘛？都带着枪，应该是有仇吧，不然赵国富何必跑路？是不是这么看来，其实高世海、徐玉一帮人都是被赵国富连累了。而金月泽倒是没有轻举妄动，而是先问小区里的人，得知28号别墅中住着一个狠人，把别墅打造的跟个乌龟壳似的，还有大量物资。金月泽的第一反应当然是不信了，谁没事会把自己别墅打造的连炸都炸不坏的？你们一群傻逼。于是他就带着手下来到了地下车库。老大，这家伙的门墙都是改装过的，得用大型结构设备才能破开。金月泽皱了皱眉，一开始他真以为是开玩笑，谁会把别墅打造成一座钢铁城堡？这特么居然是真的，去敲门。高温末世，男人带人来砸墙，殊不知我早已对墙进行了改造。然而男人不但不当回事，还进行挑衅。您小子是不是不敢出来啊？你特意下来找我想说什么？金月泽更加不爽，语气好像是他上级似的。
赵国富在不在你这里？你把他交给我，小区里的女人随便你挑，甚至我可以给你两把枪。既然你已经打探过我的情况，难道不知道我自己不缺女人吗？那你想要什么？我不想要什么，只是随口问问。无聊吗？拿你耍耍也行。金月泽有种抓狂的感觉。我不妨告诉你，赵国富是我一定要嘎的人。你如果要包庇他的话，你也会一起嘎。你别说礼物资再多，又能够坚持多久？我派人天天把门口守着，只要你一露头，我就崩了你。之前好像也有人这么威胁我的，只是你们不可能知道，我手里的物资多到夸张啊！你在威胁我？当然，这也是事实。我劝你立刻把赵国富交给我，不然你就给他陪葬吧。呀，看来跟赵国富真是深仇大恨了。赵国富啊，赵国富，你可是欠了我一个天大的人情。空间之门打开，子弹扫射，枪林弹雨之间，眼前的人都嘎了。接着回到阳台，用喇叭道：“老张，没死的话出来收昆体。”一个小时之后，只见赵国富出现地下室门口。昆体都处理好了？处理好了。赵国富的态度明显变得不同了，他太庆幸自己做出的选择了。月泽非要杀你，你跟他有什么仇什么恨？难道你完了他老婆？这事说来话长，我年轻的时候不懂事，跟着一伙人称兄道弟，月泽就是这伙人的头头。一开始只是收些小费什么的，但后来要去坐牢李敦的事情，我没有参与，还去报了警，后面就来找我报仇了。后面的事你也就都知道了。另外，穆凡，谢谢你，你有需要的时候，我随时可以把命交给你。说罢，他转身离去。穆凡自然不会放在心上，他准备尽快搬到庇护所去。夜晚，一台台摩托车驶入小区。这些摩托车还能开？所以这些摩托车的车胎都是特制的吗？也不一定，如果提前把气放掉，车胎就不会爆了。他们晚上跑来这干嘛？如果说是为了物资的话，去各个商超才对。那么只有一个可能，他们是为了人而来的。另一边，这伙摩托车手很快就找到了赵国富。把高少交出来。赵国富讶然，这些人来势汹汹，却居然是为了高世海。高家的人怎么称呼？罗平。我是赵国富，高神海确实在我这里，不过你们想要将他带走的话，得付出一些代价。你说。我需要大量的食物和水。没问题，不过我得先确认高少是否安全。没一会，高世海就被推了出来。他何曾受过这样的苦，整个人都是颓废的不像话。他这才看罗平，然后整个人就激动起来。罗平，罗平，是我爸让你来救我的吗？快带我走，带我走。二少放心，我一定会带你平安回家。你要多少食物和水？当然是越多越好。赵国富心里是这么想的，却不敢这么开口，毕竟现在是末世，一条人命能值多少钱？2000斤大米或等量的食物，1000升饮用水。罗平第一时间答应下来，取出了一只卫星电话开始打电话。物资正在运输中，还请等个半小时左右。半小时就可以把物资送过来。赵国富不由惊喜，想到获得这笔物资后怎么也要分出一半去孝敬穆凡，哪怕穆凡有更多的物资可能看不上，但这可是他的心意。过一会，几辆摩托车就开了过来，每一辆上面都放着袋子之类。放人吧。赵国推着高世海出去。高少，谢了。罗平脸上的笑容立刻消失，全部嘎掉。顿时对着赵国富众人就开始了乱手，此时惨叫声连绵不绝。我们投降，别打了，我们投降。罗平，一定要把赵国富给我拿下，这混蛋居然如此对我，我要让他尝尽折磨后再弄砸他。停火，赵国富，我家二少要和你谈谈，还不滚出来。他走了过来，只见柱子后的赵国富不见了。他中弹了，跑不了多远，给我追。不只是赵国富，还有一个混蛋。他想到了穆凡，这个家伙也完全不给自己面子，对着自己尽情辱骂。跟我走，还要弄嘎几个人，不过他家的防御太强了，我带你们来去抓隔壁的三个女的，都跟穆凡有一腿，把他们拿下，用他们来威胁穆凡。都听到没有？二少说要弄嘎几个人，都跟上了。于是他们18栋别墅区带到了徐玉三女。罗平向着隔壁喊道：穆凡是吧？你的女人在我手里，不现身说个话吗？他们只是我玩玩的对象，你觉得可以用他们来威胁我？行不行？总得试一下才知道。混蛋，你没有想到本少还有偷困的一天吧？之前我是虎落平阳，才被你们这些狗崽子欺负，现在本少又成了高高在上的高家二少，所以你今天一定要死。我本来还想说，你只要主动投降，我可以饶你一命，但二少既然都这么说了，那很抱歉，你必须死。高世海夺过一把枪，对着徐玉三女：你们给我骂穆凡这个混蛋，谁要是让我不满意了，我就崩了他，而谁要是让我高兴，我就把谁带回高家。高尚，我们跟你。那穆凡不是东西，耍了我们，还把我们丢在这，不管不问，我们当然选择跟着高尚了。好，你们两个过来站好了。高氏大笑，又看向杨妞：你也过来。这一刻，安吉尔的念头转动得奇快，于他来说，现在要做的选择无比关键。我是穆凡的女人，哪怕死也不会为你做那么恶心的事情。哦，你们给我按住了他，让他知道我的厉害。他看向隔壁穆凡：本少可不给你面子哈。就在此时，突然一声枪响，杨妞想要投靠我，却被男人阻挡，还让两姐妹对我百般嘲讽。殊不知我觉醒了空间异能，利用空间射击将他们队长击倒，众人直接被吓傻。是谁？你到底是谁？你刚才不是很横的吗？
子弹接踵而至，直接都领了盒饭。我来到隔壁，徐寨立马变脸。木凡，你可真是厉害，刚才我们迫于无奈，只能被逼屈从，但是我们心里都是向着你的。徐玉点头不已，你一定要原谅我们，我们真是被逼的。好，我原谅你们。来了两发也领了盒饭，木凡才看向安吉尔。你很好。谢谢，我的主人。我捡起了罗平的卫星电话，随后将一边的赵国富放入空间治疗了一下，然后将杨妞带回了家，便让杨妞去洗澡。亲爱的木，要不要一起洗？我打算前往，电话竟是响了起来。我来到阳台接了电话。接回我儿子了吗？不好意思，罗平暂时接不了电话，恐怕以后也不行。你是蛇，别伤害我儿子，有什么条件尽管提，我都会满足你。我要苍井空，你可以给我弄来吗？哈，我可以给你物资，不管是食物还是清水，你只要开口，我都可以满足你。行啊，我要1亿吨牛肉。老高居然不生气。你先让沈海跟我说几句话，我得确认他的安全。除非你会鬼语，不然可没办法跟你儿子说得上话了。你竟敢搞我儿子，不管你是谁，我告诉你，你死定了。那你可要快点来，过几天我要搬家了。夜晚来到隔壁，经过治疗的赵国富竟然变异了，他变得强壮无比。木凡，又是你救了我，不过我现在是什么情况，为什么力气这么大，还有我好像好饿。我只是帮你取出了子弹，帮你包扎了一下伤口，至于你的力气为什么变大，我也不知道。不过蓝鲸每天都要吃掉好几吨食物，力量大，消耗大。我到底昏迷了多久？2天。我被子弹打中，2天伤就好了。虽然这很梦幻，不过确实就是真相。过了几分钟，赵国富才接受了现实。我先去找点吃的。赵国富既然醒了，他当然不可能再去投喂。过了一会，便见赵国富背着一只极大的袋子过来。我已经吃过了，而且我相信以后不用再担心食物的问题。这些东西给你，我知道这跟你两次的救命之恩比起来根本微不足道，但也是我的一片心意。好，我收下了。突然引擎的咆哮声传来，高家的尾巴。昨天老高打电话问我要他的儿子，我说他永远见不到了，好像他挺生气的。赵国富大笑，来得正好，我正好试试现在的实力。木帆，你在别墅里不要出来，我会把他们全部解决。好。赵国富立刻消失在了黑暗之中。是不是要去老高家一趟？总不能老是你来打我吧。而且高家应该有许多物资，包括能源，跑一趟绝不会没有收获。不过老高家在哪？木帆取出卫星电话，电话就响了起来。你想怎么死？老死。可惜你只会横死，相信我，很快就可以听到你的惨叫声了。是吗？你住哪？要不我亲自来拜访你吧。不必了，等下我大儿子会把你的人头带回来，用以祭奠我小儿子。你把大儿子都派了出来，你就不怕痛失两个儿子没人送终吗？就让你现在嚣张一下，等下你会后悔现在没有自杀。没过一会，他就来到了战斗发生的地点。木凡不由讶然，老赵居然被人挡了下来。有意思，真有意思，像赵国富这样的人居然还有。所以不只是他，赵国富还有其他人也，怎么说呢，进化了，变异了。我一口气发射了十几枚子弹，高家大儿高凌天便顶不住了。住手住手，我可以不报杀弟之仇，以后井水不犯河水，不然的话我真要拼起命来，你们中也得有一个给我陪命。我掏出冲锋枪，哒哒哒哒哒哒，高凌天也领了盒饭。木凡，多亏你出手。我走到高家唯一的活口面前，我问你答。我回答你了，你能放了我吗？当然，毕竟我也不是什么杀人魔王。你们那里有多少人？火力情况如何？老高名高善远，曾居自家经营的皇城酒店，与高凌天及同僚同住顶楼总统套房。末日来临时，酒店有备用发电和食物储备，保证了生存。而且高家还出了高凌天这么一个超人，手下顺从，酒店先约50人上流。木凡看向赵国富，去不去高家走一趟？当然要去了，他两次差点都死在高家人的手，怎么可能没有怨气？好，先回去准备一下，5分钟后小区东门集合。回到家，卫星电话响了起来。凌天，人抓到了吗？真是遗憾，没有。老高顿时倒抽凉气，大儿子的电话居然落到了木凡手里，这说明什么？我儿子呢？你问哪个？你特么的，我大儿子。其实你不用具体问哪个儿子，因为他们的结局都一样。你在胡说八道，我家老大是异能者，是超人，你怎么可能杀得了他？你是在故意激怒我？行行行，你就先自欺欺人一回，我等会就让你们父子三人团聚。接着他转身去了小区门口。男人找了个妹纸整活，竟然还让人在一旁观看，而我早已解决了门口的守卫。此时一进门，只见一个男的躺在地上没法动弹。老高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玩得挺花的呀。我的人这么快就被你干掉了？只有一半，我总不能什么活都干了，另一半交给我兄弟处理了。另外你玩得这么变态吗？高善元居然还笑了。你觉得他如何？颜值我给94分，身材吗？95分吧。这男人叫柳志栋，是他的老公，也是我的合作对象，本来是来考察，准备给我公司投资的，结果末日来了，你把我家老大杀了，我总不能断后吧。你还真是坦诚。这么极品的妹纸我也可以送给你，用他的命换我的命怎么样？你要是不答应的话，我只好一刀两断。他推着美丽少妇离木凡越来越近，突然将少妇推开，左手的枪进出来。木凡，没想到我也是异能者吧。
高善毫不犹豫地开枪，然而却居然没有一颗子弹打中他，下一秒高善就消失了。快点放开我，我爸是柳传奇。我走过去一脚踩上。柳公子好大的威风，可我最讨厌别人对我吆五喝六的，一不小心把你踩嘎了咋办？你特么的是不是不知道我爸是谁？他的脾气如此之臭，你是怎么受得了他的？少妇不答，眼神中充满了恐惧。柳之洞没有看到，但他可是亲眼目睹了高善元的凭空消失，自然将慕凡视为魔鬼了。混蛋，放松开你的脚，跪下来向我道歉。稍加用力踩，他就不敢说话了。不要搞我，不要杀我，我把他送给你，你不要搞我。柳之洞，你还是人吗？你是我老婆，为我牺牲一下又怎么了？而且我他妈都没有碰过你，你有什么资格指责我？你不会是同性恋吧？这么漂亮的都不碰。之前耍得太野，中招了，现在正在治疗，打算治好了就要孩子，结果末世就降临了。慕凡露出魔鬼般的笑容。太太怎么称呼？她叫张玲玲，之前是小百花乐剧团的，还是台柱子，我追了好久才追到手的。我看向张玲玲，有没有恨不得嘎了她的感觉？她都可以将你随意送人，你还对她抱有什么希望吗？柳之洞则是吓坏了。你不能这样，我已经让她都跟你了，你不能杀我。张玲玲赏了柳之洞一记耳光，柳之洞直接就嘎了。杀伐果断，女中豪杰。是你，是你干的。放在末世前，我高低告你一个诽谤，不过现在嘛，无所谓了。他直接瑟瑟发抖了。不用这么害怕，我这个人向来平易近人的。赵伯父出现在门口。慕凡，我没有找到高善元，反正他的手下全部嘎了，哪怕逃走了也只是一只没有牙齿的恶犬，伤不了人。再说了，他儿子嘎了，可能已经被手下夺权杀了吧。赵伯父缓缓点头，张玲玲则是沉默着不说话，让慕凡满意的一笑。走，回家睡觉去。放心，我这个人绝不会用枪，那多没意思啊。我只是带你去我家里做下客，身为一个好客的主人，怎么可能对客人有什么企图呢？明天晚上等天黑可以出去了，你想离开的话我绝不会阻拦。三人在路上遇到了拦路虎，赵伯父直接被撞飞了，直接把张玲玲吓得够呛。大美女啊，真漂亮，今天的运气真不错。这帮人大呼小叫着，张玲玲吓得浑身颤抖。为什么这帮人会如此凶残？慕凡搂了他一下。欢迎来到末世。这帮龟孙子居然在路上设了障碍，摩托车有一辆算一辆，都会被绊倒。晚上没了酸雨，让太多人可以出来。都给我去嘎。赵伯父冲了过去，如虎入羊群，掀起了一场单方面的屠杀，几分钟便搞定了。不过他的摩托车已经报废了，只能走回去了。那我先开回去了。我邀请妹纸去沐浴，妹纸不仅不生气，还脱了个精光。只因高温末世降临，水变成了非常稀缺的物资，而我早已在末世前收集了两级冰山。完事后睡个觉，熬夜可是女人的天敌，要给你面膜吗？你是在开玩笑吧？自从末世降临，哪还能洗澡？直到次日下午，我才走出了浴室，手机报警响起，有人来访了。竟然是黄线，小区被几波人来回侵占杀伐，这家伙居然都没有嘎，一直活到现在，真不容易。莫凡，你到底什么时候去庇护所？不急，再等几天。你不急我急啊。黄线都要跳脚了，我特么腰也嘎了，你再不去，我们的交易就作废。他威胁道，这也是他唯一可以使用的手段。那就作废好了。黄线没办法，只好愤愤离去。很快来到夜晚，已经环顾完的张玲玲站在一边。参观结束，你现在要做出选择了，留下还是离开？留下的话，呵呵，需要付出什么代价你应该清楚吧。你有十秒钟的时间做出选择，不然我默认你选择离开。张玲玲则是紧张，哪怕她心里已经有了决定。你就不能默认我不回答就是愿意留下来吗？故意的。原来你不想留下来。行，我这个人从不勉强他人，那就再见吧。他推着张玲玲往门外走，这下张玲玲可无法矜持了。你非要这么羞辱我吗？张玲玲一把抱住慕凡的腰。我留下来，我想要留下来。慕凡毫不意外，接着出去了一趟，找到了赵伯父，把一部卫星电话递给对方。保持联系。我正打算搬去皇城酒店，那里晚上可以吹空调，我只要能够获得足够的能源就行。有了这个，我就不用担心联系不到你了。我欠你的太多，煽情的话我就不说了，也不会说。我只放下一句话，以后你只要有用得到我的地方，只要打个电话我立刻就到，哪怕是上刀山下火海，皱一下眉头我特么就是八王的。好，我记下了。夜晚八女就全部来到一楼集合。走，带你们去个地方。八女莫不讶然，原来慕凡将他们半夜起来不是为了荒唐，而是出门玩。慕凡直接在路上放出一辆房车，看到这一幕都难免震惊。别发呆了，上车。很快就来到了地下庇护所。各位美女，欢迎来到新世界。天哪，这真是庇护所，不应该称为一个社区吗？你们可以去挑自己住的地方，随便你们是想一个人住一套房，又或是几个人共住一套，反正人少房间多，想怎么住就怎么住。八女自是欣然答应，纷纷去挑中意的房子。不一会儿，人工智能突然响起：“主人，有未经授权人员来到庇护所入口。”嗯，应该是黄线来了，投放出来。另一边，黄线不能理解：“密码没错，可为什么门却开不了呢？”其实经授权人员立刻离开，这里属于禁区，
否则将出动警卫人员进行逮捕或驱逐。这时，人工智能的声音突然响了起来，黄线一愣，他连忙拿起钥匙。我是这里的管理人员，这是钥匙，看清楚没有？这是钥匙。其未经授权人员立刻离开。黄线心中一动，抓我吧，快抓我吧，哪怕被抓进庇护所也好啊，那里可是地下几十米深的地方，绝对是恒温的，不可能受太阳风暴的影响，而且进去之后还能被饿死。木凡道，帮我接通声音。是，主人。爷，这不是阿黄吗？黄线脸上充满了震惊。木凡，你不是去找物资了吗？怎么找到了这里？你不是说要过几天才去庇护所吗？为什么在这里？你这个不守承诺的家伙，抢了我的庇护所。 Baby， 无耻，快还我的庇护所。黄线嚎了一阵，终于还是接受了现实，还能怎么办？谁让之前耍木凡。木凡，求求你，行行好，让我进去吧。庇护所那么大，根本无所谓分我一间房，而且我只有一个人，不可能吃掉多少东西的。再怎么说也是我把这个庇护所的消息告诉你的，你现在进了庇护所可不能忘恩负义。阿黄，你要这么说的话，我可要和你说到说到了。你怎么没有告诉我，进入第二部电梯之后还需要密码才能启动？黄线不由心虚，我忘了，我真的只是忘了。阿黄，你真以为我是傻子吗？黄线听木凡这么说，知道木凡不肯放自己进入庇护所了，再次破口大骂起来。骂着骂着，只见面前的合金门竟突然打开了。难道木凡良心发现了？黄线还没有来得高兴，便见木凡走了出来，然后他眼前一黑，高温末世降临，我不仅囤积了大量物资，还收留了八个大妹纸，此外还得到了一处大型地下庇护所，里面拥有大量的娱乐设施。门口突然传来爆破声，这帮人居然在门口安装 C4， 而我立马启用防御系统，门口的一帮人直接被蒸发了，只留下一人。我叫江海，是跟苗和伪苗老大混的，你想要什么尽管说，只要我能办到的绝不会迟疑一下。木凡点点头，然后就把他丢进空间。苗和伟发现派出的人没有回去，无论是猜他们被杀了，又或是霸占了庇护所不肯回去，肯定还会派人过来查看，要么自己亲自过来，只好弄嘎了。接着我前往了一个当地的交易市场，一名小弟迎了上。哥，看你的样子是第一回来吧？这都可以看得出来，当跑腿的，眼力是最重要的。哥，我给你介绍介绍，我们这龙王店就是我们家老大龙哥创立的，这是一个大型市场，无论你要什么物资都可以在这里买到任何东西。就今天，等下会拍卖一个大明星，起卖价是1000龙币。龙币？这是什么加密货币吗？就是我们龙哥发行的货币，在我们这里进行买卖都只能用龙币进行交易。这个龙哥相当于掌握了铸币权，不是躺着就可以把钱撑了。哥，你想在这里购物的话，就得先去兑换龙币，要么在这里摆摊出售物资换取龙币。这里严禁一货一货，发现后改五社。另外，哥，我们这里什么都能卖，但是大米和纯净水不行，只能兑换龙币，也可以用龙币指定兑换回大米货水，当然要收一些手续费的。那什么东西最值钱？当然是妹纸。行，我去车里取点货。哥，你放心，只要你进了我们龙王店，你就是绝对安全的，谁要在这里动手，东哥刀哥他们都会让他们见不到明天的太阳。木凡走出酒店，从一空间中取出三条华子，一条价值100龙币，哪怕打八折收那也有800里，三条就是2400，足够上二楼了。接着来到二楼，人来人往，突然一个声音响起。木凡，你是木凡啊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木凡看了过去，郭子辉。郭子辉是他的大学同学，之前还倒追过木凡，是看上了木凡的本地户口，他想要通过嫁人的方式拥有海都户籍。你认识？大学同学追过我，不过我看不上。原来是只癞蛤蟆。打量一下木凡，见他手里还拎着一个垃圾袋。这可是龙王店，龙王看上的当然都是宝贝了，你拎个垃圾袋想做什么？可能是酒店里的小弟吧。木凡心道，既然你颠倒黑白，那我可要揭你老底了。还没有开口，刚才那名小弟就迎了上来。哥，你拿到东西了，来，我带你去兑换。说着他还把木凡手里的垃圾袋接了过去，但一入手他就移了一下，因为太轻了。果然木凡还是在冲大头。哎，穷人就要有穷人的样，装什么装。木凡淡淡一笑，他本无意装逼，但你非要把脸凑上来挨抽，那也只好成全你了。我们走。哥，那你跟我来。于是两人就换了个方向走。郭子慧两人一见，自然更加笃定木凡根本没有值钱的东西可以兑换，刚才只想开溜而已。亲爱的，我们跟上去看这家伙是怎么出丑的。他不想出丑，我们就偏要跟着。木凡很快就来到兑换处，郭子慧也跟了过来。木凡，穷逼就穷逼呗，非还要丢人现眼，何必呢？下垂的那么厉害，就不要这么笑，都快甩出来了。郭子慧顿时戛然而止，脸一下子涨得通红，甚至发紫。舒行当然大怒，你现在尽管嘴上不干净，等出去之后老子弄嘎你。只因拒绝过他，他便和现任对我嘲讽，还说我拿了个垃圾袋来交易，殊不知里面装的是三条华子，两人直接惊掉下巴。在末世这可是极其珍贵的物品，你这家伙不会是抢来的吧。我不予理会，将华子兑换成了24张龙币。哥，您收好，您跟我来，我带你去二楼转转。郭子慧和舒行都没缓过劲来。亲爱的，我也想去二楼。去个屁，
上二楼至少要1000龙币的资产，我这兜里100都不知道有没有。在二楼逛了好一会儿，觉得没意思，便打算回去了。哥，要不要去十楼潇洒一把？虽然 KTV 暂时不能用，因为太耗电了，不过找个全套按摩还是挺享受的。木凡只是笑笑，连拿出来拍卖的大明星他都看不上。那要不去一楼的游戏厅看看？木凡依然没有兴趣，接着便出了酒店。只见舒行一帮人走了过来，把龙币，然后跪下来向我求饶，我可以考虑不杀你。快跪下来，爬过来舔我的鞋。我女人说的话你听到了没有？舒行用手枪瞄准木凡的大脸，我瞬移过去直接将两人重创，小弟都莫不瑟瑟发抖的连退几步。这两个人就归你们了，随便你们怎么处理。那几个小弟面面相觑，突然就变得凶狠起来，将两人拖进黑暗。明天再去龙王殿摸摸他们的底，他们到底有几个进化者，实力又如何，然后叫上赵国富把这帮人全部解决了，这样的话我直接接手龙王殿不就好了吗？木凡取出卫星电话就打给了赵国富。有什么事要我干吗？木凡就把自己的想法说了一下，而听到居然有人还开了一个交易市场，直接自己印钱。卧槽，这比抢银行还赚。抢银行要完犊子吧，现在印钱可不会，不过得有强大的实力支持才行，不然就是给他人做嫁衣。我们什么时候动手？我明天再去看看，确定一下这伙人的实力再说。行，我等你消息。次日中午时分，木凡悄然出动，很快就到了龙王殿。龙王殿竟然一个人都没有，不过天气这么热也是。很快赵国富打来了电话。我在龙王殿的外面了，我立刻出来与你会合。不远处，赵国富正靠在一辆摩托车的边上。木凡，我已经开始兴奋起来了，我们进去。好，都听你的，你说打谁就打谁。两人进门，立刻有一名小弟迎了上来，却不是昨天那个。哥，你来了，今天要玩点什么项目？去楼上搞两把。半个小时后，我利用空间异能已经赚得盆满钵满，而门口却来了个不速之客。今天赌场暂停营业，不相干的人都给我滚。一帮人直接走到一旁看戏，去通知龙哥和刀哥，让他们赶紧过来。孟立冬去摇人了，当然也不急着开战，向着木凡笑道，老兄怎么收获？我姓展，单名一个龙字。展龙，展龙哥吗？你特么的，你赢那么多，你这家伙绝对有出千。木凡拿起一颗骰子用力一捏，里面却露出了一颗金属球，孟立冬就说不出话来了。你这家伙想打龙王殿的主意，准备好怎么干了吗？赵国富直接上前硬刚，而我掏出枪进行干涉，很快东哥就被屈服了。就在此时，门口一声怒轰，谁他妈来这里找死？这一叫就让木凡失去了玩耍的想法，连忙又开了三枪。两位还真是心狠手辣，这么快就打嘎了我的兄弟，现在你们要谢债谢还了。龙哥发动自己的异能，而我躲在一旁竟然没受到一点伤害。不科学啊，怎么一点事没有？继续啊。木凡笑道。刀哥你快上。李晓却十分犹豫，他怕自己将木凡二人缠住之后，欧阳龙来个六亲不认，直接将他和木凡他们一起干掉。老大，你先用大招把他们干得差不多了，我才能出手，不然二打一，我不是对手啊。他妈的，这时候你还跟我推三阻四玩什么心眼？快上，不然的话，我们只会被他们逐个击破。你以为他们把老子弄嘎之后会放过你？我们放过你？李晓犹豫起来，而欧阳龙冲向门口。温末世，我预想拿下当地最大的黑市，不料反派出手释放他的异能，强大的技能将队友嘎了。殊不知我觉醒了空间异能，利用空间吞噬了能量。你现在投降了吧，我可以饶你一命。欧阳龙不由迟疑起来。一会儿等你们放松警惕再弄嘎你们。好，我认栽。只见赵国富闪电般冲去将他嘎了。酒店里的人能用的尽量用，省得我们再去找人。明白，你不想出面，我们一个在明一个在暗。于是他拎着欧阳龙走了出去。从现在开始我是这里新的主人，谁有意见？谁敢有意见，连龙哥都嘎了。以后叫我赵爷。木凡站在赵国富的边上，仿佛他的小弟。好，既然大家都服我，那你们只要好好替我办事，没什么二心，那一切都和以前没什么两样，都去忙自己的。赵国富挥挥手示意众人散去，两人开始商议。这个市场一切也用以前的模式，包括龙币还是守田金额外加盖章，而且盖的还是欧阳龙的章，货币而已吗？接着两人查看了一下酒店库存，龙币就已经超发的厉害，至少是库存物资的 300%。 无妨，我明天运一批物资过来把这个窟窿填上。赵国富则是长长的松了口气，他们打下龙王殿是为躺赚的，而不是多一个负担。在消耗方面你得抓一下，不能这么铺张。我明白。然后酒店方面不再强迫女人，另外酒店方面大力收集油、柴油，医生油可以换医生水，现在什么都不缺，唯一收集的不够海量的便是能源了。按庇护所的消耗程度，也就只能用10年，怎么也要准备100年的量吧。接着把酒店中的女人全部聚集起来，这里的女明星走了过来，顿时让赵国富双眼一亮。你是赵妹？我是赵妹。赵国富立刻看向木凡，脸上带着询问之色。君子不夺人之好，再说我对他没兴趣。赵妹则是好奇地看了下木凡，难道赵国富不是头，而是木凡？木凡自然不会满足赵妹的好奇心，就扬长而去了。次日便开着一个卡车过来捕获，众多物资引来了大量的人围观。木凡，是你啊？孔世豪，他的前同事，末世后成为了进化者，
控制着一个小区。你怎么跑这里来了？啊，我现在在这里工作。孔世豪却只以为穆凡是这里的小民，这很正常。听说刚才这里还运来了一批物资。是的，还有一箱雪茄，真想买几根尝尝。老公，你说要带我来购物的。孔世豪看着穆凡笑了笑。你嫂子原配啊，叫文珊珊。穆凡打量一下这个文珊珊，27、28岁的模样，长相差不多65分吧。穆凡，你比我们熟，带我们转转，放心，少不了你的小费。文珊珊则是欲言又止。给小费干嘛？他不敢说出来，也只能瞪了穆凡一眼。行啊，我带你们转转。一个小时后，结果让他们大为震撼，文珊珊还真买了一些东西，但加起来也就花了10个龙币。离开的时候，孔世豪还给了穆凡2龙币当小费，被文珊珊狂翻白眼。离开的时候还在说，你给他2龙币干嘛？1龙币就够了。没事，毕竟同事一场。你啊，现在就爱冲大头，白白浪费了2龙币，我都才花了10龙币。没事没事，明天我们再卖一些物资，弄个100龙币，让你买个痛快。真的，老公，你真好。穆凡伸了个懒腰，他又去能源区看了一下，现在一共收了600升汽油和柴油，还是相当可以。他把这些能源装车，然后开车离去。